没事。好，那我们就重来一次吧。Keep going。Yeah。最近龙哥在干嘛？你可以先从自我介绍开始吗？介绍一下吧，跟大家说 hello。我是在纽约做 motion graphics 的 motion design 的 Henry。现在是要先证明是不是？要证明，对。好的，大家好，我是在纽约做 motion design 的龙。Hello， 大家好，我是在做的是 motion graphics 啊。都做。哦，你们干嘛现在就要开始那个弄派别、啊？分裂吗？派别。对啊。我在台北做影像的 J。大家好，我是在台北做 motion design 的 Annie。哎、欸，你是属于 motion design 那一派的哦。Yes 。然后我们今天呢有几位特别来宾，现在在线上的是Mixo 的 Mibo。Hello， 嗨 ，Hello，Hello，Hello Mibo，Hi，Mibo， 大家好。Hello，Hello，Hello， 好紧张哦，现在。啊，真的吗？对啊。哦，听起来不像。这声音要抖一点。OK， 所以，对，因为今天我们等一下聊一下他们去一个非常有趣的活动。不过先讲一下龙哥吧。嗯，龙哥，重复一下，再重讲一次是不是？对，我们要重讲的是刚刚关于 DVD 的那一趴。来，记得投我们公司一票、哦，谢谢。我超久没登录了，就是哎，讲、欸、一下，反正就是艾美奖的嘛，对不对？对，就是现在又到了艾美奖投票的时间了。然后因为我们之前参加的案子，就是电视台那边有帮我们送会员的资格，所以。然后他会员是两年一起，所以就每两就是这两年就会寄疯狂的寄 DVD， 然后请你投票给各家公司的影集。嗯，对对对，所以是你只能投你这个专业，对对对。你说我这专业是指什么意思？就是比如说我们什么台球比赛啊，龙哥是 motion graphics， 不是啊 ，Emmy Awards 没有，你什么都可以投啊，他所有的类别你都可以投啊。是吗？我怎么听说你只能投跟你有关的？你可以，那你可以投最佳演员之类的。最佳演员。对啊。好像不行耶，这我记得都是设计类别的可以投吧。哦、对啊，对啊，就是 对啊，就是要跟你的，就是对啊，就是片头啊，或是那一类的，就是那一类那个类别的影像设计，我们都可以投。对啊。嗯嗯嗯。对啊，只是就是 DVD 非常非常多，我觉得已经。今年的比去年还多，我觉得很夸张。就是我应该有带200片 DVD， 现在在我桌上。然后那个超级浪费资源的，我觉得。对啊，我就说他们全部都寄，就是随身碟的话多好。没有，我可以寄网址就好了。但他全部都是 Netflix、HBO， 然后你不给网址，你要弄一个、哦？对啊，他就是想把你也知道有。对了，可是有一些老派的那种。导演或什么，搞不好真的没办法。我们现在想说，办公室要问有没有人有 DVD player， 还问不到，就是、哦、这是真的，对吧、啊？现在到底有谁家里还有？所以投票到什么时候啊？嗯，今年嘛，对不对？好像下个月。今年的，嗯，我想一下到什么时候。你知道，就是一个不关注，已经到一个。谁在那边进进出出啊？石汉吧，有啊，石汉好，石汉了 ，Hello，Hello， 石汉 ，Hey，Hello， 好久不见，好久不见， hey. 来吧，唠两句英文来听听。Thank you。以上来，石汉，我要先跟你讲，你听你的直播啊。你真的太烂了！你这来我公司，然后还把我公司的名字念错，靠！你知道，
你知道这还不是最夸张的吗？你知道我都邀请谁？姐，我还把你的名字拼错啊！真假的？没有，这就是一个极烂到没有极限 的地步，对。哎呦，好笑。我们先等一些观众进来，我们就先闲聊一下。好，大家有兴趣的话，可以 先去这个 Blend Festival 的网站，我刚好放在聊天室去看一下他们的网站。他们网站蛮有趣的是，如果你滑鼠移过去这些小人啊，你可以点进去就会看到那些人的网站，然后好像每一个都是一个参加的人，对不对？参与的人，然后你可以你在申请账号的时候，可以自己做一个自己的这种，他们叫做 avatar， 就是自己的小，怎么讲、yeah. ？avatar 中文是什么？人像图，角色，角色，角色，对对对对对，数位角色。嗯，他好像还可以 reload， 还可以换不同的造型，对不对？还是对啊，你在申请的时候，就是、重新整理的时候，他都会有不同的人出来。可是这些人都是有去参加这个 festival 的。对，他整场其实有300个人吧，应该。哦，你说连参加的人吗？对，就是去 Blend 的人，就是卖票，总共有300多张票。哦，很少、欸。而且我有，对我听说，就是因为他卖300张票，但是 waiting list 就是没有买到的人，就是有500多个人，就是很难买的票。哦、对、欸。可是这样的话 ，NG 去卖的还比。Blend 好啊，是不是？我们卖那么便宜，就人人都消费得起的程度这样。哦，是价差取胜。Blend 一张多少啊？那个票8-9千台币，我记得。对、啊，两天的活动嘛，对不对？嗯。哦，那算便宜了、啊。还好哎、欸。对啊。思翰加油，朝这个目标。我估计我们要1000就没有人要来了吧？我要这样说、啊、不是已经没有人要来了吗？欸、就算只有600，也没有人要来了。这样。对啊，办活动很辛苦的。对，我觉得有啦，我这次去玩感触很多，就是觉得应该最好就 NG 第三届没有了，就顶峰了。啊？很难邀请到别人。现在要做，现在是告别演讲嘛？等一下，对啊，没有。好来，不是，我不得不说，为什么思翰听起来很像在什么公共厕所里面讲话？那个回音有点妙，回音很妙。因为因为我这里刚搬家，对，我家太空，东西还没来。不是因为我家其他角落都我就这一个角落收得到讯号，而且我还借我女朋友的手机来用，不然我的电信就是讯号是零，就是我也不知道怎么。哦，你搞什么、啊？我家是借别人的手机，然后躲在小房间里面。躲在小房间啊，好困难哦！哎呦，你这样招室友怎么招得到？没有没有，我们马上明天就要去装网路了，太神奇了。哦，是，了解了解。对啊。好，那你们谁先来分享一下？我先来，先看，你先稍微再讲一下 Blend 到底是什么东西，啊、在干嘛？对，对啊，对啊，介绍一下吧 ，Blend。那其实 Blend 是由One After Coffee， 它是一个就是像是一个一个 Facebook page 一个组织，然后他们常常会分享很多很棒的一些 Motion Design 的影片，然后呢。大概有，我想应该有4-5个设计师吧，他们全部都在温哥华这样子，然后就开始就常常分享啊，然后介绍串联很多世界各地很棒的设计师，然后在2014年的时候，他们2014还2013年的时候举办了第一场非常小型的 Blend Festival， 然后那个时候人数很少，然后其实没有什么亚洲人在那边。然后慢慢的，哎，好像办得不错，然后就越来越多。它这个活动，它的特色其实是因为它非常的小，然后你很容易可以跟所有的讲者近距离的沟通，然后跟参加者有很大的互动。通常这种活动的话呢，可能都是几万个人，然后哇，你就看到很多的事情发生，但你没有办法很有一个很交心的对话跟那些人讲。
交心，聊不深，聊不深，怪怪的。OK， 对啊，就是一个很棒的交流活动，这样子。对 ，Cool， 因为大家可以上他们网站看一下，有超多motion界的大大。没错，没错。哎、欸，有发抖吗？超级兴奋，对啊，真的哈、哦，是汗都合不拢嘴。没有我抖是因为我不知道讲什么的。真的你会有像在做梦的感觉，因为太远了，他们就是都是电脑里面的人、嗯，对，然后你就真的看到他们，然后你就会觉得说天啊，就是他在跟我讲话，对，觉得很不可思议。真的、哦，没有、啊，你们所以他的流程到底是怎么样？他其实就是一个演讲，他就是邀请了很多讲者，然后来做演讲，这是一个最主要的架构。但是他中间就是会把一些还蛮有趣的小活动这样。其实他还蛮重视让你交流的，就是他除了讲师就上面在那边分享他们的一些想法之外，他就是还会有一些，就是说他就会中间还卡一个小活动，是让你可以画你前坐你前面的人。就让你们就是来参加的人也可以就是互相交流这样子。因为他其实还有他画那个人，他还有就是让我们画那主持人，就是画那主持人之后，你就会有一个话题可以去找那主持人说，哎、欸，我刚有画你，然后给你看，然后就可以开始跟他聊天。哇，好聪明哦！对啊，我觉得超聪明，这么厉害。对啊。因为主持人是那个 Justin Kong， 就是那个 Motionographer 的那个人这样子。对啊。然后我那时候就画他，然后我就在下面写说，我觉得你长得像 Ben Stiller， 然后我就拿去给他。像谁？像谁 ？Ben Stiller 啊。哦。白日梦冒险王那个，然后我就去跟他讲，对，然后就由此开启跟他的这个话题，这样子，我就觉得挺好的。有交换 Facebook 吗？这个没有成就，没有达成，可恶。就因为大使都很忙，对啊，因为我后来发现其实。对啊，他们其实他很愿意跟你聊，然后你可以聊一段时间、嗯，但是其实他们都还蛮忙，而且很多人都想跟他们讲话。当然，还是如果是大神的话，其实还是没有办法聊得非常非常深这样子。对啊，对、嗯、对。因为尤其是像那个主办的人 Thunder， 然后 Hopkey 他们、嗯，就是因为他们本身也是工作人员，就是今天那个一个讲者讲完之后，你就会开始看到那些大神在翻。就是对，因为他们就是工作人员，所以他们非常的忙，这样子，有可能就是有一些旁边的一些小小东西，然后影响啊，或者什么旁边周边的小事情，就是都是他们在弄，所以他们其实非常的忙，嗯，但还是比其他大型的可以遇到那些大神，就是已经很近了，真的是太近了，对，只是他们就是已经讲到非常多话了，我觉得。对，你真的好像一群那个迷什么粉丝啊，小迷粉，小迷粉 ，groupie。我们说，我们是一群人行动，然后非常显眼，一群蓝色的人，然后大家就是蓝色，你们还有制服啊？对，为什么是蓝色的？都为什么都是不约而同的穿那个牛仔风？哎，对对对，好像都丹宁风，我记得都丹宁风。丹宁风讲真好听，长得就是很亚洲这样，对，真的很亚洲。你就是亚洲，不是长得很亚洲，亚洲人。因为他们真的会讲，他们就说，哎、欸、啊，你们就是那个台湾来的那一群的，是、啊哦，真的、哦 okay. 有被发现，对。所以Meeple 有特别为了谁去的吗？其实。有，我应该也没有特别的，但是就有特别期待一些人这样子，比如说、就是 Andrew Kramer， 他就是太有太大咖，你就会真的很期待他。对啊，我会去舔他脚趾那种。就是、你有需要这样吗？有这么对，可是 Andrew Kramer 就真的是大明星哎、欸，就是对了，是啊，又帅，嗯，他一走出来就是会露出明星式的微笑，这样旁边会有。就是散发光芒这样，就是我觉得很酷，对，因为他自己是导演，对，就是会指导我们这个角度。
请排队。好 ，OK，OK，OK， 来自我介绍一下，你们各位。啊，没事，又没声音哦。什么？怎么可能？没声音，又剩我的笑声。What the fuck？ 等一下，等一下。哦、oh, ，跟你讲，我知道了。抱歉，我最近买了一个新的混音器，还在熟悉中。你们讲一下话。OK， 有 ，Hello， 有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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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吵。好了吧？有了吗？有吧？有吗 ？Hello。哎，靠一下。好，有。好了，好了。嗯，你确定有了吗？有了啦，有了吧，有了吧，聊天室有吧，有吧，有吧，有了吧，聊天室有吗？有吗？聊天室刷一波有的话，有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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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自己刷，自己刷，有有有有，好，然后你们自我介绍一下吧，各位。不是谁先？好，我先好，Hello， 大家好，我是 Motion 的小编 Bruce。对，我也叫布鲁斯，所以大家很常搞混，不好意思。对，所以我们今天不准那个布鲁斯来。然后今天只有一个不会搞混的。对对。差异化，差异化，差异化。好，要不要跟大家讲一下你 Motion 的在干嘛？Motion 的是一个，哎，我突然不知道怎么介绍哎。总之呢，就是你讲那个开场白，哎，你讲那个开场白、啊，对，开场白，开场白，最经典的开场白、啊，讲一下啊！我都已经戒掉这个坏习惯，你们还要我讲？那我帮你讲，总之就是跟陶友哥打对台的实况节目。哎、欸，我都要故意把时间错开的。哦，谢谢谢谢谢谢，给我们一点面子。反正Motion就是专门分享一些跟 Motion Graphics 相关的，不管是技术也好，或者是专栏文章，就是都分享一些跟 Motion 台湾 Motion 相关的一些资讯，就是欢迎大家可以上我们的主网站，或者是你要先睡，对，或者是上粉丝团按赞去 follow 我们的消息，因为我们会一直分享最新的 Motion 的消息。嗯，对，大概是这个样子。嗯、OK， 好，嗯，很好，很好。好，我自己聊网站好，不要聊网站，我只要讲一个 Hi 就会看到网站。啊。OK， 好，下一位，下一位参赛者是哪一个？刚跟女朋友聊天的那位？哎，对，我吗？我吗？啊，所以我不知道是啊，所以那我好，哎、欸，大家好，我是那个思翰，我应该就是 MGG 的主办人吧？这样讲可能比较大家会知道是谁的。哦、oh, ，台湾 Motion 界的张飞，跟 Blender 打对台的啊，不是跟 Blender 打对台的。哇，好意思啊！这段，OK OK， 他们当年都没有你屌，真的。哪有？就是可是人家请到的讲师。也还不错。哎呀，你现在嫌我烂就对了。你现在嫌我烂？没有。Harry 牌子太小啊。我觉得 Harry 这就够了，根本就见人说人话这样。真的，我们都会加油。我觉得没有，我觉得 MG 圈就是没有请到，就像 J 或是那种龙哥这种等级。不敢。太多是不是？太多是不是？说缓一点。一个拖下水耶，你。谢谢你。好，思翰也上过我们节目很多次了，应该那个简单介绍一下，就是台湾的 motion design 的 artist 吧，对不对？然后也办了 MGG， 也办了蛮多对对对活动，还办了那个在公园抓宝可梦的活动，那个活动人，那个你也是，哇，你动力好强啊！我的天，就是很爱做一些就是莫名其妙的事，也有办桌游啦。对啊，对，还也不错，而且我应该是此行中英文最烂的，我觉得这点我是蛮有自信的。不是要自夸，对不对？不是我要自夸，是真的。对，太棒，好，太棒，好，那好，下一位，下一位，嗯，没有，
但是我刚刚好像，我刚刚有豆球小姐，再来一次。我是 Miss Cole 的 Meatball， 因为我想说刚刚好像有介绍过，我是那个 Miss Cole 里面的死刑中英文最好的人，这样。哎，没有没有，还有 Andy， 还有 Andy 放哪里？对，给你要对重要。哦，所以请问为什么英文会这么好的？我是英文系的啦。英文系的，哦哟，所以也是一个转系，转系还做模选的吗？就是抢饭碗的经典案例。会英文吃香哦，所以。好，下一位 Annie 要不要自我介绍一下？哦哦，我吗？OK， 好。Annie 是我们今天的主持人。大家好，我是促成这一次 Blend 计划的原因之一，就是大家。对，然后我是还有主角，没错没错没错，我是好友格的 Annie， 好友格的代表，没错没错代表。那其实因其实怎么样？我以前参加过很多类似这样的 conference， 但是呢，很少有机会看到台湾的设计师或者是人去交流。那就想说，那如果我们有一群人一起计划，然后把我们这么好的动态设计交流带给大家的话，就是到外面给其他人认识，那不是很好。所以我们从去年十一月的时候就开始计划了，然后就一直秘密的想说钱啊，然后住啊、票啊、活动啊，然后一直想一下。那你们有去台北站跳街舞，然后放那个箱子在前面，筹旅费？这个可能就会真的凑不到了，这样。所以，好，我们是真的对错很多的。真的，听说还有英文课吗？对，我们还真的八周这样子练英文嘞，我也觉得很不可思议。除了林志汉以外，哎呀，对。其实我觉得我有没有参加，应该都差不多啊。但是我们被 carry 啊，不是只是被 carry， 不是只是练英文，不是只是练英文，没有还有，我觉得你们做的很那个，你们做的非常好，因为他们有准备，就是他们去拜访或者是说是认识别人，他都会准备一张卡片，去看别人的 studio 的时候，他们有准备一张卡片，然后给，比如说给我们公司啊，然后里面有附他们每个人的介绍跟每个人的作品嘛，然后还有还送那个公司一个他们里面的其中一位算是成员吗？团员的做的那个 A script A 的脚本，cool， 蛮有趣。有那个照片吗？可以 share 一下吗 ，Annie？ 对啊，照片有。你们的卡片我觉得蛮有心的啊，就是我有放在那边给大家看这样子。然后那个 A 的脚本还没有领，听说只有前75个才领得到，是不是？时间应该过了，真假的？对啊，可以再补给我一个吗？对啊，很厉害的脚本，可以直接买，啊、没问题的，绝对划算。强推，强推，哦，强推。这个脚本有什么特别的？可以介绍一下吗？可以让你马上变成高手 ，A 一高手是不是？没错，没错。你可以把很多功能直接设成快捷是吗？好像可以用键盘操作所有的 keyframe。嗯，没有，我觉得就是这样就够厉害。没有，你就说就是客户完全不知道怎么操作你的电脑，哎，你刚才做什么？就是这种等级，哇，好像很强，就也不知道怎么改那种，就按了一堆莫名其妙。你们在追求的是客户不能动，客户不能理解的，就是、那种手指在键盘上灵活的飞跃的那一种帅气度，我觉得是我们追求的，很像在打电竞一样，像在打 DJ 一样，对，就是 QWER 可以快速切换。不同的对对对对对，快速的发招，没有 CD 时间这样，非常强。飞机的，可以那个 script 叫什么？可以跟大家讲一下吗 ？Keyboard，Keyboard，OK。Keyboard. Keyboard, okay. 你们有那个键盘的 Keyboard？ 哎，你那边有找到照片吗？给我一个分钟。一分钟，好，那我们先去聊聊。那不然我自己广告一下好 ，Keyboard 这个脚本我有介绍过。啊，真的吗？对，在魔选人的 YouTube， 对，啊，分享给大家啦，就是 YouTube， 哎，魔选人的 YouTube 频道有一集的直播就有分享到 Keyboard 这个脚本，那我有做一些示范，就全部的功能我都有解说，非常厉害哦。哎呦，你们的网站或者是 YouTube 全可以放到那个，请先
放到你的聊天室。哎呀，没有问题，没问题。对对对，先寄两个码给我们试用码，我们可以帮你工商。对，哎呀，这么厉害，那我先贴个连结，就是这一集。哎，好的，哎，应该是贴不了、哦。你传到 Skype， 然后我帮你贴好了。哎、欸，真的也不能贴 ，sorry。哎呦，文心有看哦，文心居然有买吗？好用到不行，真的超快速。你超级广告很强，旁边人会看不懂你在干嘛。投资有赚有赔，对啊。对，我们的开发的朋友是去年毕业生而已，现在还替代。哦，真的。他的网站超推荐 follow 的，就是他也会就是分享一些就是做一些小配播吧，做 AE 的小配播、那 Motion 的跟他的网站，你会选哪一个？哎、欸，不同性质，一起，哎呦，很会讲话、啊，太棒了！好，那我们继续这个 Blend 的话题哈。不是啊，哦，请你们介绍一下你们出发前特色的网站吗？Motion Rangers， 对，我们有一个叫 Motion Rangers。对啊，这个取名很有趣耶，就是 Rangers。Motion Rangers。因为我想说要取一个比较中性的名字，这是博音想的、okay. 不是中二，是中性，中二。这个 Ranger 的中文要怎么翻啊？嗯，好像怎么说呢？战士、武士，对一群设计师。Ranger 就是以前在打仗的时候会先去看探地形的，侦察兵吗？侦察兵吗？开始。侦察兵，就是对啊，就是吃猴骑兵啊，伺候，没错，就是伺候。大家有打过世纪帝国？哇塞，是世纪帝国吗？相当有学问。所以有一种就是去开拓或者是去探查的感觉，我觉得蛮有。就先去送死的那一个这样子。对，所以。各位 Rangers， 你们这一次多少个 Rangers 一起出发？我们差不多有15个人总共，所以就是大团，有 Mixco， 然后、Mixco 有点多人，我们全公司都出国，对，然后剩下的话有几个我们都是 freelancer 这样，所以大家时间非常自由。真羡慕啊。对，然后在这个网站上的话，就是因为我们为了要让去的人认识我们，就把我们所有人的资料啊还有台湾一些值得分享的 studio 的资料全部都放上去这样。我觉得有一件事蛮有趣，就是我们这次出去的人好像大家就是背景都还蛮不一样，就是因为像思翰就有在做教学跟做活，就是办活动，然后博颖有在直播，然后我们是工作室，然后有些人是freelancer， 然后像拉瓦他就是自己有在独立做动画剧情之类的动画，然后甚至还有就是譬如说想出国念书的学生这样，就我们很多不一样背景的人去，然后就后来在分享心得的时候，就会觉得大家看的角度都不一样，对啊，因为像那个思翰，他前几天开直播的时候，他就讲到那个流民度，就是那个很多活动，对，活动投影机的问题吗？太 detail 了吧？对啊，没有那个投完全没有注意到，灯不会打在投影机上，真的很强，真的很强，真的灯，对啊，本来不应该嘛。其实，可是我基本上看到台湾的所有厂都会犯这个问题，我也不知道是不是流民度不够的问题，反正好了，小事。可是这样就很酷啊，因为大家就是都看到不一样的东西。对，了解。所以总共有15个人。没错，总共15个人。哎，你可以放一下照片了吗 ？OK， 来了，嗯哼，等我一下 ，share screen。有吗？有了，然后我们来看看他们的这趟旅程。OK， 在西方取经的过程，里面有喜有哀，然后有喝醉的画面。喝醉，喝醉，我真的要，
我想要插播讲一件事情。是是是，就我们真的出、啊、这一趟出国之前，我有去竹林寺里求签、嗯，然后抽的那一张签就真的是唐三藏去西方取经的那一支签。哇！可是他是下下签。哎、欸，为什么？为什么取经下下签？因为听不懂吗？猪八戒好了。可能谁是猪八戒？但是很值得哎、欸，觉得。对对对，所以迷信迷信就好。这个哇，好有趣啊！请问是 哪一个寺庙的？竹林寺，竹林寺，新北市这样。哦，新北市。小插曲，小插曲，哦、好，可以继续。嗯，好、啊，带我们看一下照片吧。影片也可以。大家看到我的荧幕吗？嗯哼，有，有有看到看到。好，然后其实这活动开始之前呢，我们要先去 Giant Ant， 现在这是 Giant Ant 他们的活动现场。专业是温哥华加拿大一个很有名的 studio， 然后他们其中有一个设计师也是算是 One After Coffee 里面的一个很重要的主办人。然后在活动前一天呢，我们就先去他们的开幕 party， 认识了很多当地要参加活动的人。然后可以看到他们整个 studio 挑高，然后现场非常非常多的设计师在那里。然后其实那个活动的话，我们在那里的就只是。吃点东西，然后分享一下，哎，我们做了什么什么事情这样子。嗯，但是我们那时候，嗯哼 ，sorry， 嗯，你说，大声一点，大声一点。不是哦，因为我刚刚就是这边还蛮想分享一件，就是因为我们出国之前虽然是练英文，但是其实我们的主题就是每一个礼拜都讨论一个讲者跟我们会去的工作室之类的这样，所以其实我们在出去之前就有先。做一些功课，然后我觉得其实对跟他们聊天还蛮有帮助的，因为像我们那时候去 Giant， 然后因为我们都看过他们的作品，然后一开始会有点尴尬，一开始就哎、欸、你好你好，我们是谁谁谁这样子，然后接下来要聊什么这样，然后就刚好我们同行的那个就是小杰，他就聊到说哎、欸、他很喜欢他们某一支作品这样子。对，然后他就然后那个老板就是创办人 J， 然后他就说哦你喜欢那一支哦，那我带你去找那个做那支的人。然后我们就直接去找那个人， wow. 对，然后他就开始跟我们分享他们做那一支的一些事情，然后就觉得很好，就是你可以切入一个就是不错，因为他那时候就有分享说他们其实对 storyboard 就是下非常非常多的心力，就是他们会做得很精细很精细这样子之类的，就会分享一些细节，然后就觉得超棒，对啊，嗯嗯 ，cool， 嗯，然后。有看到我荧幕吗？有，我每去一个 studio 呢，就一群台湾人浩浩荡荡的，就会跟他们所有的创办人一起合照，这是我们所有的成员。Yeah， 这两位是 Giant Ant 的老板，他们是一对夫妻。对，对。然后，其实这一天活动之后，我想大家应该收获就是很大吧。之后第二天的话就到了现场，然后就是活动第一天早上 ，Andrew Kramer，佛影，你们可以讲一下当时这样他们的一些情况吗？说遇到 Andrew Kramer 吗？对，对，因为一开始是我跟思翰我们几个比较早到，Amiibo 他们还没，但是我们远远就看到一个长得非常高，长得像美国队长的一个。男人站在那里，然后远远的看到就很紧张，就那应该是 Andrew Kramer 吧，然后就赶快打电话叫大家过来，然后就趁他还没有跑走的时候，我们就过去把他一群亚洲人就把他围着，然后就稍微围住，就围住让他无法脱身，这样就稍微聊了几句啊，分享一些我们的作品，然后后来就很也厚脸皮的，就是录了一段影片，就是希望他说，哎，是不是可以。讲一下他的口头禅，让我们可以对，哎、欸，给我们鼓励一下，做个记录这样。那个影片是有分享出来的，可以放给大家看。对，太棒了。在哎、欸，你那边吗？对，我也在播。哦，真的。你们就故意在后面一直走来走去。他没有说他要分享一个 very excited tutorial， 因为他真的开始讲那句台词，声音会变不一样、欸，跟他平常讲话的声音是不一样的。对，有练过，有练过。装逼，酷，装逼。然后后面一堆
脑粉在跑步的，对，脑粉，加点暴力，因为我拿着手机，所以我不能跑，就只能这样拍这样。是我这段影片是我录的，嗯，对。然后哦，嗨，博影，看一下活动现场，看哇，好多人那时候在排队。然后他们这边外面的桌上就是有一些木头的那种小玩具，借积木你可以排，对，这非常符合他们今年的主题。哎，怎么是我？这个活动是在干嘛？就是也是大家聊天吗？就进场前，嗯哼，在场外，嗯啊 ，All right。对，我觉得他最棒的话呢。就是他这边的早餐非常好吃，好多可颂、啊，他的可颂非常厉害，真的，那天吃了十几个，哇，是很训练，对，是很训练，那可颂无可取代。哦，他还有那个，他还把那个积木做出来哦，好酷哦，对啊，最惊喜，真的，非常棒，哇，嗯，对啊，来这边有些照片给你们看，我觉得300块很便宜，对啊，真的吗？真的吗？送你积木哎，开玩笑。对啊，有吃有喝，而且他那个小牌子是可以换免费的酒。天哪，思翰，下次学着点、啊，我也要喝免费的酒。对啊，你想可以，你可以、啊，我们可以办 wine after wine， whiskey after wine， 最后大丈夫来喝到寡。那我就不用演讲，就是我觉得应该就是。我觉得讲师上台就干杯，然后大家就喝，然后下个讲师再上台，然后再全部干杯，打一轮，就这样子，谁先倒这样，完全都不用演讲，下酒。对，可以上他们的 menu 了是吗 ？Look out, apple cider 英国酒，嗯哼，啊，先红酒，但我觉得他红酒不好喝，而且他的 wine 叫做 After Effects， 对，他的名字都是跟 AE 的东西有关，跟 AE 有关的，超有名。哎、欸，你这样子好像是，怎么现在发现吗？你太有名了，很明显吧？没有发现这个 detail。对，而且他真的在，就是整个活动最后，真的就是发给每一个人一杯红酒或是白酒，就是呼应他那个主题，就 wine after coffee， 就大家真的举杯，然后庆祝这活动就结束了，这样超爽，对，超爽，喝不完的酒，对，然后每个人还有一个这精美的叫什么？明信片是对明信超大一张的，可以放在墙壁上的 poster 海报，插画，对，插画海报，好棒啊，酷，对啊，很漂亮的，而且其实每人只能一张而已啦，哦，对，只是因为后来要散场的时候还有剩一些，那就有偷偷给他去拿一点，也没有偷偷，有先经过同意，对，所以才凑到一套，不然每个人应该只有一张而已，哦，好，真是这样。我在那边埋伏了很久，终于有机会去拿。哦，还有杯垫吗？对，杯垫。对，杯垫吗？嗯哼，这个材质很好 ，laser card。对，它一个好像是上一次的，然后所以这次有两个。哦，漂亮。对，因为我在 Giant 有发现左边那一个，那可能是上一届，然后这一次两届都有给。嗯，有啊，我觉得有些东西拿回来那个票价就值得啊。我觉得是超便宜的，蛮超值的，真的。对啊，很用心，很用心。嗯，我刚刚怎么看到一个叫 Justin 说台语的东西？说台语啊，是说台湾吧？对，说台湾啊，说台湾，你说台湾。就 Justin 他说他有朋友，他有朋友是台湾人，他说他很多朋友哦。因为一开始他很用心，因为他是主持人，他一开始就有说，我们有来自世界各地的朋友，然后就有点像演唱会那样，那是哪里的朋友这样，然后就他最后就是讲到台湾的时候，就是他其实每一个讲每个国家他都有讲一句话，譬如说什么法国，然后蹦啾之类的，然后可是台湾的时候他就没有讲，然后我们后来去跟他说我们台湾来的时候，他就说，其实他本来想讲李赫。结果那个有台湾的朋友跟他讲说，这很熟，这是阿嬷在讲的话。哪会啊？讲课，所以我们说你要讲，你要讲，这超好玩，所以我们就后来就录了这影片。对啊，没有，你就跟他讲说，以后就直接讲台湾 number one。真的哎，我们不该讲这个厉害的。可是，在 number one 在大家面前有点害羞哎。哦，现场太多，现场太多。对啊。耶、yeah, 好可爱、cool.
Yeah， 然后其实，我们活动之前，如果各位观众有看我们的 Facebook 的话，在当天其实我们有做一个直播，我们就一群人坐在最后面，然后这是现场那时候的样子，然后他们有一个 opening 开场，哇，坐满了人啊，荧幕看不太到，是，这就是思翰说光没有打到投影机的，没有，现场这个不。相机没有办法啦、哦，这个、projection mapping， 对啊 ，projection mapping， 这好可爱哦。嗯嗯，对啊，小光雕，对，然后哎，应该要播一下那个这次的一个 title sequence， 有一个公司叫做 All Follow， 他们特别为了 plan，、对 ，All Follow 超棒的，对，因为他们有帮 Cartoon。我超爱他们帮那个 Cartoon Network 做的影片，哦、对，真的，怪朋友、是这样吗？是这样翻译？怪对 fellows， 怪朋友。哎，Harry 可以 share 一下那个 link。哦，好，播的还蛮顺的、啊。对，哦，真的吗？那就好。OK， 好，是没有声音而已。没关系。我们再把 link 先贴出我打了那个谁配一下是要怎么配啊、我拿着一个球球放地上了是口白不是在玩好是脚本吧对啊放球的那种特写给大家帮我配音一下啊怎么了咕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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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是警长 Justin Kong。叮叮叮叮，这影片很厉害，就是所有人的名字他都列上去，所有参与的，嗯，他不是讲师而已，连我们参加的人的名字都在上面。真的吗？真的，真的，太爽了吧！全部的人都有300多个人，对，而且还好超长的哎，而且他动态超多的，我觉得他们真的好搞作感哦，我的天哪！对啊，4分钟啊！他们这一次好像做了几乎6个月，那时候我聊到，我是为了这个做了6个月，对，那时候有提到，公司不用赚钱，哇塞，没有，是有点夸张，我觉得我们这样办的话，那个应该就失业了吧？OK， 因为已经失业了吗？实在少接2个 case， 看他没有半年没有收入，可能，而且他们是整个工作室做、欸，我觉得这个有点夸张、啊。因为他是也是没有赚钱的，所以可能就是分阶段做、啊，也不是很全力的做，所以会花比较多。这个、不是很全力，不是很全力就这样、啊。应该说他们就是分，就是一下做一下没做，然后6个月才终于全部做完，啊、应该是这样讲。对啊，他们搞不好他们也有脚本，嗯，可能做了超多的吧。这个太硬了，全都 sale 了、欸。超棒。嗯，它的概念好像就是一个球，然后越滚越大，然后就把所有的人集结起来。我要跳过一下，实在太长了，没错。快魂的概念。对，快很快，全部的名字，对，然后最后大家就到了现场这样子。嗯，nice， 很兴奋哎、欸，看那时候看完这支影片，真的有泛泪光。哇，然后有找到自己的名字，对不对？回来看才找到，现场根本没办法，现场太不会注意，太难了。这就像以前做特效的时候，很想在那个电影后面的 credit。看到自己的名字吗？然后片也有在吧？哦，有闭幕片是吗？我完全不记得。哎、欸，有啊，有闭幕片。对对对，他闭幕片又把就是每一个人的名字又再全部都在列一次，就是很用心，就是有头有尾这样。嗯，好棒！我真的觉得300块，太值得了。对啊，太值得了。让他们帮你做一支影片，然后有你在里面，对啊，爽度爆表哎、欸！对啊，等等，而且纽约 motion 活动随便就500块啦，嗯，好好，真的，对啊，在纽约是怎么样的呢？没去，对，没去，OK，
然后而且他，我们刚刚看了他们的片头嘛，他们这次整个的视觉也是非常的棒。看，先看他们的 logo blend 非常简单，就是积木嘛。然后你可以去，大家可以去那个他们的Behance 上面有。然后他们在开始前这些，他的视觉这次是积木是因为这次吗？还是他们本来就是一直的视觉都是这个东西？是新做的，重新的 B 做的，重新的。对，所以它每次的概念可能会不一样，是吧？它都是色块，是这一次是用比较像木头的质感。嗯，啊，了解。嗯哦，可是，在动态里面几乎看不出来，看不出来了。对啊，我现在才发现，木头的质感嘛。嗯，有了，有木纹。而且它其实这一个画面是象征全部的他们的主办单位的人。嗯嗯嗯，就是那个高高的，就是神的，然后那个女生是女生造型的是，就是 Teresa Giant 制片 Teresa。嗯嗯嗯，对，他们是故意的把大家都放在这个影片。对 ，OK， 酷，好有趣，对，非常可爱。嗯，嗯 ，Blaine， 对，然后，其实我想问一下，就是和还有 Mibo 跟博颖，你们去了这个活动最喜欢的嘉宾是哪一位？听了这么多演讲，觉得有什么是觉得很值得让你打动的会就是听完之后觉得啊，真的被启发到了这样子。我先讲吧。哎、欸，我先讲哦，真的。你们要抢第一次的，等一下。我先讲。两个有撞，对不对？对，啊、因为先讲先赢表现。真的表现真的太不错了，嗯哼，对啊，就是真的他比较有点是心灵层面，在听他演讲很像在听 TED 一样，哇、wow, 哦、okay. ，他有个轻重缓急，然后会告诉你要用你擅长的技能去对你觉得值得付出的企业或是公司付出，这样、嗯、就很心灵层面，嗯哼，真的。他主讲的东西有带自己的作品吗？还是他大概都是讲什么内容？有他带出来的作品都不是他平常放在网络上那些很厉害的，他反而是聊一些他帮非营利组织、嗯、或者是一些新创企业去做影像设计，等于是提供这些服务。所以他提供的，他放出来的那些作品，其实我们是从来没看过。Wow. 对啊，他是觉得说他有这一些技能，他应该要对他觉得正确往世界的方向是正确的这一些企业去服务，所以他有特别提到说、嗯，如果今天是可能是可乐公司找他做，他觉得不要，因为他不想要为一个卖糖水给让世界人变胖的一间公司服务，非常有个性。看他脸看不出来。嗯、感觉是个健康主义者，又瘦又高，真的哈、哦，健康主义者，对，吃素的那种，嗯，对，有一点像 vegan 吧，这样，对对对，那种感觉，嗯、okay. 对，其实还蛮不错，就是听他的演讲有启发一些心理，而且他讲的英文浅显易懂，没有问题，嗯、也是他都觉得好，哈哈哈哈打一枪，我觉得。可是我觉得他，可是我觉得我看他演讲点跟你看的点其实不同、欸、就是嗯，我觉得这是大概所有讲者，我觉得大概分三类吧，就第一类就是那种就是讲自己大概成长历程，就是会有很大量的他的以前的作品或他大量的照片，就是我觉得这是第一种，然后第二种就是励志型，就很多的名言，然后很多的。甚至他可能整个画面就只有一句话啊，就是侃侃而谈。对，像我觉得 Andrew 是比较属于这一种，可是我觉得 Sander 是属于第三种，就是他不是属于在他没有讲太多自己的生命历程，然后也没有就是一直在讲很励志的话，就是我觉得是有一种，因为我真的听太多就是那一种就是可能很正向的话，这种话真的很多啊，所以我当初会觉得就是这种东西其实虽然说很稀有，就是我从别人大神嘴巴听到会很稀有，可是如果你就是，可是可能真的不是很特别的一句话，因为可能这种话很多。可是我觉得他是真的是，我觉得甚至他的东西是，比如说他掏了一些，就像他讲没有公开的部分，比如说他以前接案的报价，或是他从什么2012年到2017年的一些案子，或是他，就我觉得他掏了很多。第一个是网上看不到，第二个是其他讲者没有讲到的东西，因为这东西很
很私密，而且坦白说，我看他资料，就是他的资料整理是，很花时间那一种。因为比如说你打字或是准备照片的东西是比较容易拿现成的，可是如果你做图表，哦，我记得好像有个讲者，他们也是会有自己客制化的素材模板，可是我觉得甚至他的那个图表就是，第一个是好阅读，第二个是很花时间。我觉得能够在这个简报上花这么多时间去做，然后只为让观众觉得比较好懂，我觉得这个点是蛮用心的。嗯，所以你说的也是 Sander 吗？我说也是 Sander。嗯 ，Cool。呀，那你 Bono 棒。哎，其实我有那个，就是我有把一些 quote， 就是我有做一些 quote 在那个我的资料夹里面，是那时候我听到一些，就我最喜欢的是 B， 就是现在这一个。所以她是一个很可爱的小女生，然后我会最喜欢她，是因为我觉得她很 real， 就是她，她真的是也是很就是很诚实，然后很真的在 share 她自己的，她就是属于刚刚斯坦说的第一种讲她人生经历的那一种，然后她，对，但是我觉得她很棒，就是你会觉得她很真心的在讲她的事情，这样，她其实一上来就说她觉得她自己其实。这些人都是大神 ，Andrew Cramer， 然后 Sander 这样子，然后他想说为什么他可以来演讲，他自己觉得很就是很奇怪这样子，对，然后但是他其实非常厉害，然后他就有 share 就是现在这个荧幕上这个话，他就说他自己分析他自己，就是他觉得他自己就是比别人的优势，就是他可能比较有自信啊，或者说他比较有在网络上去做一些连结之类的，然后他就觉得这是让他比较不一样的地方，就我这次。听演讲的时候，就觉得，他们其实都蛮，就是他们会去分析他自己的优势跟劣势，然后是他们，我觉得有一件事就是诚实的那种感觉，就是他们会很知道自己的状况，然后认清自己的状况之后，然后为自己量身定做一个策略去达成他们的目标，这样我觉得是还蛮棒的，对。对，而且 B 超可爱的 ，B 就是看到人就是就抱你这样，就拥抱，就很热。对，因为他是巴西人这样，然后他就是那时候我们去找他，他也就是看到就哎、欸，然后就抱你这样，然后那个就觉得他真的超级无敌可爱这样，对啊，就是哎、欸，那你们跟老外抱的时候，你们知道吗？因为老外很喜欢亲脸颊，你们知道要先从左边亲还右边亲吗？因为我没有亲脸颊。對哎、欸，我超害羞，因为Jorge 就是那个就是 JR， 他就是会、他看到人，他也是直接抱你这样子，然后我超害羞的，然后他又很高，然后我都不知道我手要放哪里这样，所以我都没有到这个，对，嗯。B 也是我一个很喜欢的讲者，他的故事我想讲一下，他说他先从就是巴西嘛，然后原本是念平面设计，后来他就是。进了一些广告公司学习，然后慢慢的在发现他对动态有兴趣，然后就是开始学习动态，然后那时候他就发现 Giant Ant， 然后哦，他想说哦，既然这样子的哦 ，Giant Ant 好像真的很棒，我也想去试试看，他就特别为了想投 Giant Ant， 他就做了一首歌，唱一首歌，告诉他们说哦，我是 B， 我从巴西来的，然后很喜欢你们，如果可以的话，我希望我可以从一个小小的。的蚂蚁变成加入你们的，他说Tiny Ant， 对 Tiny Ant， 他就整首歌就一直在唱，说他想要变成他们的 Tiny Ant， 这样可爱的 ，cool， 对。然后当然是因为有 visa 的问题，他就没有办法去。最后他就去了英国，一个叫哎、欸、不是 ，sorry 不是英国，在欧洲有一个学校叫 Hyper Island 是设计的，哦，然后去念书，辗转的他现在在英国的一个 studio。Hyper Island 其实非常酷，因为它以前好像是监狱之类的，然后它就把它改造成一个，就是它不是，就是它是一个特别的学校，就不是真的是那种，就是大学生上学那种学校，是一个还蛮特殊的教育机构。对对对，如果大家有兴趣去英国念书，想要念 Motion 的话，我非常推荐，因为我碰过 Hyper Island 的人都超级强，都是业界数一数二超猛的人，真的。对 ，Hyper Island。他其实很猛，他就是他直接保证你就业，他就是说你读出来，你一定有工作这样，啊、就是他很对，嗯。我听到不同的一些 comment，
哦，真的吗？说说看。嗯嗯，就有人说觉得好像不太值得那个钱。真的吗？对，它超贵，它真的超贵。对对对，好像它好像很多地方 ，São Paulo， 在南美就是，然后纽约、伦敦，然后新加坡，还有 Stockholm， 在欧洲某个地方。对，芝士这个。Yeah， 好多很小。对啊。很猛很猛。对啊，然后找害的人来。他在纽约有啊。应该也是要看哪一边的吧？可能每个地方的教育，就是每个地方的师资可能都不太一样。对啊。哦、oh, ，那个 David 有说 Justin Combs 是 from SCAD。对啊，是校友啊，是我们以前的教授，嗯、也是以前的学生呢、啊。对了，对，我想要讲一下那个 B 呢，他其实他有一个很特别的背景，除了我们刚刚说到，他是一个很厉害的设计师之外呢，他其实也创办了一个组织叫做 Pong Animation。那 Pong Animation 是什么？就是一个团体专注于就是很多女性的动态设计师的一个族群。嗯、因为在国外，然后他们有一个常就是 gender 性别议题嘛。所以说这个 industry 这个产业好像有非常多的男性，然后女性比较少，然后就开始有人觉得哦，那我们其实也有很多很有才华的人啊，然后就把大家聚在一起这样子。嗯、所以他还有一个这样子比较特别的身份，如果你们有兴趣可以去看 Pong Animation， 然后在 Facebook 上他们有一个团体，可以不好意思，可以去看，他们常常会 po 一些工作啊，或者是很棒的一些影片这样分享。Cool， Pong Animation， Pong， 丢一下 link 给大家好了。啊，我刚贴了。OK， 好。然后，那除了 B 之外，Mibo， 你还有制作这些其他的卡，可以讲一下。对，这我因为我好像放了有点多，我稍微跳着讲好了。就是 Erica， 他是一个，对，他是一个，他也会做比较公众议题的一个motion designer。他在 Brooklyn， 然后他其实比较有名的作品是他做了一个名字叫做 Dear Europe。就是一个关于投票跟那个欧洲要投票有一点关系，就是他的作品蛮跟公众议题有结合的。然后他其实那天分享的两个很大的重点就是他就是跟设计师们讲说，就是你一定要相信你自己有很大的力量，就是他就在讲说，其实可以靠设计改变很多事情。他一开始也没有想到，然后可是后来他真的就是有去真的推动一些什么这样子。对啊，然后他另外也有分享，就是像现在上面那句话，就是如果没有人讨厌的作品，就没有人喜欢的作品。就是我觉得这可能跟他是做公众议题有关系，因为争议性比较大，所以他可能正反面的话都听了蛮多这样子。然后他还是要坚，他要有自己的信念这样子。所以这我在想，应该是这样的背景下面，他就是想到这件事情这样。对，所以我那时候听到，我也觉得还蛮。就是觉得有被启发这样子那种感觉，这是 Erica。 那 Mibo， 你选择蓝色跟红色其实我很快的那种，因为这个是我就直接从那个 plan 的时候那个配色，对对对，直接去做，对对对，直接吸引了一个这样。对啊，其实我还蛮想说，我蛮喜欢国外的简报的报，就是他们简报的样子，就是他们真的很简单，排版都很简单，然后可能就像这样子一句话什么的，然后就让你，就是他们会讲很，就当然会这样一直讲，但是有一句话在上面，我其实觉得是可以让你就是让你个人去体会说，哦，他现在要讲的是对，就会聚焦这样子。而且他们都非常幽默，我觉得就是很诚，然后很真诚，然后很幽默，就我很喜欢他们分享的气氛，就是。不会很，就是完全一点都不严肃这样子，跟整个 blend 都是这样子的气氛，对，觉得 OK。还有呢？哦，这个就是我刚刚说的那个，哎，哦，对，先到 FL， 而且 FL 我们那时候信封写成 Art Follow，
然后就骑在我身上，我要给的时候吓一跳。对，然后我后面有发现，差点就。对，现在那一封在我手上，还在我家里。危险。阿巴罗斯，奇怪的跟踪狂。对对对，也超怪，他想说你是想要讲你们自己之类的，这样，就那一句我也觉得蛮棒，对，因为其实他们蛮多人都聊到说你要做 side job， 就是你除了真的工作的工作，其实也要做一些自主的练习。那阿菲罗讲这句话，我就觉得蛮棒，就是，以一个工作室来讲的话，就是他你就是一直做，要做一些好玩的事情这样子，然后你的 team 就是。让你的 team 就是也是投，哎、欸，他 invest 投资这样，这句要怎么有点，对，就反正就是说，希望大家都是一直做一些保持着设计的活力，我觉得是这样子的感觉。嗯，对，因为像 Anime 他们也是分享了这样子的概念，他们很大一部分他们的演讲都在讲他们为什么要做他们的 side job， 因为他们。讲了很多，譬如说，如果你公司有做自己的作品，你可以，譬如说发现问题啊，就发现你们发现跟解决你们公司可能制作上或者什么地方的问题，或是你可以预期就是怎么说 predict， 就是你可以预期你可能未来公司的走向，作品有可能有怎样的方向可以去发展这样子。然后还有他还有分享说，你可以因为你的 side job， 然后跟社群上面的人多一点互动，因为他们做的都很短，然后很好笑，所以就是大家就会就是丢东西，一直有丢东西出来，一直有丢东西出来，然后大家都会就是跟 social， 就是大家那些你的那个粉丝们，就大家那个关系会比较紧密，这样子，一直有丢一些好玩的小东西出来，这样，对啊，就是他们这次蛮多人都有在讲说要做另外自己的作品这件事情。觉得还蛮有启发性的，大家分享一些看法，非常认同。好啊，对，诸位晚安啊。Thunder， 该有来了，对不起对不起，我姗姗来迟了，对不起。请问隔壁的吕太太啦。跳完，不好意思，刚刚进来。哎呀 ，Wendy 来了，大家好久不见。赶快补一点。好久不见，耶、yeah ！我们现在在分享喜欢的嘉宾，这样。哦，跟看到超多照片就觉得，好啦，其实是有一点小后悔没有跟去。真的，你应该去的。对啊，还可以再去纽约找 Henry 耶！天哪。对，然后立马加入 Punk。那个哎，对，女性议题，什么东西？没有，他刚刚分享那个 punk animation， 在做给那个 female designer 的东西。嗯嗯，那糟糕，那等下我进重播了，对不起啊。哎，那思翰呢？你说我吗？对。你说讲者部分吗？对。除了 Sender 之外，其实有一位讲者，我应该是我最意外，就是我其实大部分讲师就是我喜欢的跟我就是话语听的都感差不多，只有一位就是 Elo， 是其实我原本不知道 Elo，然后我是听完他们演讲之后，就是忽然很喜欢他们的东西，因为他们的东西是他们是工程师出身吧，然后对他们的东西，就是我那时候听他们用那个。用 code 写那个程式的时候，我觉得哇，也太酷了吧！然后当下就立刻就搜寻那个网站，对。然后就是觉得，我觉得其实这个想法是，就是我在做动画的时候，我也常常会有这种想法，就是我觉得哦，这就是重复性的工作真的超无聊。我觉得超常做重复性的工作，可是你又不得不做。然后他们是真的就是把这件事情给实践出来，就是那我就写一个程式，然后让重复性的工作可以降低。我觉得这个很重要，就是因为我觉得真的是像我在做动画的时候，就是你其实，在台湾大部分也是这样的情况吧。我觉得自己在台湾接案的时候，大部分都会这种感觉说，其实你的生命绝大部分都浪费在没有意义的地方上面。可是，大家都会想说，那大家都知道这个问题，可是没有人会动手说，那我要解决这个问题，我要让这个重复性工作消失，然后让我们流程加速，就是。没有人动手去做这件事情，可能有吧，可能有，但我可能不知道。然后，
而且你要有能力啊，你要有能力写程式，所以我觉得他们是真的把这个东西给做出来，然后真的我觉得有点小感动，可惜他们没有贩售，不然我就买了。这个我蛮想分享一下，因为我上面的 Annie 的网页有一个也是那个跟 Elo 一样的那个，这个就是Annie 有看到你的分页上面也有一个 Elo 的，对对对对对，这个就是刚刚思翰讲的那个，他们开发一个程式叫做 Argo， 他那个他很酷，就是说他可以直接从网络上，就是他们做好一些模板。然后他会根据网络上的 live data， 然后直接做动画出来。就是这个是一个，就是我好像是运动相关的一个东西，然后他可能要一直哎谁得了几分，然后谁得奖，然后什么什么这样子。然后他们就是完全把东西都写好，然后他们就不再去动。然后现在比数到多少了，怎样到多少，完全是抓网络上的资料，然后他就自己做动画，自己做动画这样，超级酷，就是这个，就是这个。对哦，数据分析这样对，是酷，怎么撇的？也很漂亮啊。OK， 所以这我们刚刚说到了，就是Elo， 然后还有 B 跟这个 Sander Van Dyke， 对，是你们最喜欢。那、其实还有一个我也想要聊，hey。还有，我觉得其实我非常喜欢，不对，我非常喜欢 Animate 的演讲。Animate， 就是他，我觉得 Animate 的气质真的会让你觉得说，他们其实你光看他们的照片，就会觉得他们就是还蛮有趣的人。他们的演讲方式很像是在唱双簧一样，唱双簧，脱口秀吗？对，就两个人就很可爱，脱口秀很有趣。他们就是一直在分享他们。就是 Animate 的成长起源，还有他们做了哪些事情，一路到现在。那其实还蛮好玩的是，他们其实早期做的比较多是，他们还一直在找自己的定位。他们本来一开始有先做 App， 后来 App 做一做，又做了一系列的教学。然后教学做完之后，因为那个教学做的很有趣，然后所以才陆陆续续有人打电话说，能不能做其他动画这样。对啊，所以他们后来就衍生成又开始做动画，但他们也没有被定型，他们还是会不定时的做一些互动性的或是网页，那还有一些也是一样继续开发新的 app。所以你去看他们的 work 里面会看到，除了动画以外的一些表现，但是都脱离不了角色的表演。对，这也是我觉得他们最厉害的地方，他们没有把自己定位成是动画公司，他们更像是。提供角色的需求，这个这样子的服务，然后去讲故事，或者是做一些其他的开发，这样还蛮有趣的。而且我觉得他们创办人的脸真的很有特色，他的每一张照片都长那样，全部的照片都是长那样子。而且关于 Animate 的，我觉得有另外一件事情很棒，就是他们会写部落格。然后他们其实当天分享有分享到说他们其实做很多奇奇他他的事情，比如说写部落格啊，然后就是或者说做一些就是小动画这样子，然后其实都是没有盈利的这样子，但是我非常喜欢他们的部落格，因为像他上面像荧幕上有那个 Story of Project Management， 我觉得这个非常少人讲。像我就非常想知道这方面的东西，但是很少人讲，而且这还是动画，真的就是 for motion design 的东西。然后他们其实很愿意去分享一些幕后的东西，或是流程上面的东西。然后我那时候看到他们的时候，我就说，我们就是我很喜欢看你们的部落格之类的。然后他们还蛮，我现在还蛮惊讶的，对，就是真的假的？对。然后我就想说，我就说你们一定要写下去，因为他们好像就是有提到说写部落格就是是一件就是蛮吃力不讨好的事情，对啊，对，没错。可以讲一下这个 Story of Project Management 是在讲什么？这一篇为什么你这么喜欢？这篇它应该算是有一个姐妹做，之前就是有一个网站，台湾有一个网站叫做 Animap， 就是诗瑶的那个网站。然后他会是那个时候我们对就是这一章就是七个步骤，就是做动画的七个步骤，就是在对，但他们就是有分享了他们整个流程这样，然后还被曝就是
还配上很可爱的图这样。然后之前就有帮他们就是翻译过这篇文章，然后就是真的是讲流程，就是他们一步一步怎么做，而且他们就是在这个在讲流程控管的现在这篇文章里面就有提到，他们真的有把这个印出来，然后发给客户，就是要就直接告诉他们，对，就是他说明书的概念，是不是？对，说明书的概念，对，他里面就有讲说，他们第一步会先怎么做，第二步会怎么做，第三步会怎么做，就真的就这样告诉你，就一开始我们会先。谁谁谁先去开会，然后确定之后回来再做什么事情之类的，就是真的就是这样告诉你，我觉得超级难得的。对，但时间有点久，我有点忘记他确切的内容，但是他分享的内容就是大概是就是直接告诉你他们是怎么做的。嗯嗯，很推荐大家看。他们真的很热衷在 share 他们的经验上。哇，对，而且他们真的很厉害，因为他们除了做动画之外，还有自己开发另外一个工具，就是专门做 storyboard 的工具。超推，非常棒，非常棒。这个Meeple要介绍一下。对，这个那个叫做布，我其实一直不会发音，就 B O O R D。他的那个应该，哇，这个要去哪里找？在哪里呢？可能直接打 B O O R D S。那个有 storyboard 的那个吗？对。对，就是专门做 storyboard。嗯，非常厉害。他之前其实他前阵子是免费，但他现在已经就是改成对这个，他已经改成要收费，但是我觉得非常值得，这超好用，这真的超好用。所以现场示范一下。试试看。可是他现在都有 free 的啦，但就是你可能只能用一个 project 这样子。对啊。他之后会渐渐把 free 的就是弄掉，因为他其实长达一年。Oh no.对，它长达一年，就是都让你可以免费试用，然后它会一直的跟你收集意见，然后就是它旁边都有小视窗，你可以直接就是跟它直接讯息，他说我觉得你这个怎么样怎样怎样怎样，对，就非常棒，而且它就是整个画面很简洁，很好上手，然后最酷的是你可以直接在上面画，就是你可以就是有你可以选择说你自己在 Photoshop 画一画吧。把图片汇进来，你也可以选择你直接在上面画，对，就是它。然后你，然后我觉得最好用是你的那个格子是可以拖曳来拖曳去的，就是你、OK， 对，一般来讲都是不能这样做，可是它就是可以这样拉来拉去，就觉得超、yeah. 超棒、超方便。嗯，推荐大家用看。嗯，这个超好用，都一直有在用。好、啊，可是因为它的 Pro 真的有一点小小的。小小贵，好坏啊！哎，居然这样 studio 都这样赚钱，什么时候还有个人可以做一个这样子的东西？你们需要什么？点菜，中文界面的这个，因为它其实它之前它有一个好，你如果出一个中文界面的 board 应该是蛮好用，因为之前我在用的时候，它会因为是中文的关系，其实稍微那个 coding 会有一点点跑掉。它有一些辅助的东西吗？譬如说特别的敬畏，或者是没有，它基本上辅助线什么没有，没有，它就是让你我找到利基点了，嗯，哦对，赶快去开发一个更赶快去开发，OK cool， 对，所以这个很棒，好啊 ，OK。其实刚刚我们没有给你们看到，就是。我们见了这么多人，对，然后去完这个活动的时候，在现场是跟那些讲者这样拍照。嗯哼，我们老板，你们真的超可爱的，对，一群有观光，很蓝，笑得好灿烂哦，思翰，真的，思翰很适合粉红色。真的，你手上拿的是冰棒吗？对啊，免费的，拿两只，因为那是布鲁斯的。你开心到底是跟他合照，还是拿冰棒？那时候遇到桑德的时候，我刚好手上拿两只冰淇淋，所以没有手拍照，然后叫思翰先帮我拿着。好，刚看过了。那另外讲者对 Othello， 然后一群人。我记得现场的那些外国人就一直看着我们疯狂的拍照，我们觉得我们哇在做什么，很奇怪。对，观光客，野生动物，野生动物，可爱。然后
那我们离开了这一次的活动之外，只有我们一群人又去了纽约，然后去参加了参观了一些公司，然后我们也去看到了 Henry。那个时候，耶、yeah, ，我们思涵再念一下 I F 是什么？不要羞辱我好不好？我现在应该学会了吧？被纠正了以后，我自己罚自己一杯。是想陪你喝酒啊？一杯什么柳橙汁吗？哇，你们去了，你们去了哪边 ？Buck？ 对，是纽约的 Buck。Oh, sorry， 嗯，对，群浩浩的都有去。嗯哼，嗯哼。然后那时候就是他们的公司的一个算是很高层的负责人和一个大 art director 叫做好像叫 Thomas， 对 Thomas， 那是因为我有一个朋友在那边工作，然后他就是辗转介绍给我，然后就分享了一下公司业界的就是一些流程啊一些基本的问题，然后我们有。提到说就是把我们台湾的一些好东西介绍给他们，然后也跟他们说，就是像台湾有些 studio 我们会做就是不同的工作室的设计师交流这样子，然后他们也提到说，哎、yeah. 欸，这个 idea 很有趣，他们可能会试试看。嗯嗯嗯。而且他们对于那个博影有在开直播，他们很惊讶，对，不知道为什么反应特别大。为什么这个颜值也可以？话都讲不清楚的人也可以直播的，别这样说。嗯，然后他马上就问了一句，就是有没有英文版的？Sorry， 没有。Sure， 嗯， no, 好有歌会有。哇，你这机票开了要一？哎、欸，对啊，那个时候你应该立刻就提好友歌，哎、欸，你可以看好友歌。英文版的，英文版的。然后我不得不说这一次那个 Annie 去美国或者去加拿大的时候有带那个好友哥的贴纸啊，然后这边有张照片很酷哦，这张照片是我那个我朋友在 Buck Freelance 的时候传给我的，哎，你贴在那个 bug 外面是不是？然后我同事就说，你们应该就是找各个 studio 贴在各个 studio 外面，插旗就对，对啊，插旗概念，超酷的，就是现在在纽约各地都会看到我们好友哥的贴纸，地上啊什么什么的，对啊，到时候台湾，我应该已经贴了十张了吧。贴在哪里啊？乱贴？到世界各地吗？在纽约啊，就贴在一些什么油桶啊、什么墙上啊，我觉得蛮酷的。不过先说下啦，美国那样子是一个文化啦，不会被屌就 是一个街头文化。对，当然被抓到还是会被罚啦。对啊，对啊，罚到都还蛮多人贴的。有罚，而且他会去找这个 city 里面，他们拍照存证，只要有你的贴纸，就是一张是一个罪这样子。Oh my god！ 哇，好严啊！原来这个是有罪的。我同事小时候被抓过。然后呢？他就劳动服务，好像72小时还是什么？哦，还好，还代表吧。我们以后就找外国人，找人家不是在纽约工作的人来贴好了。对啊，一个逃避责任，蛮有趣的啦。其实以前就蛮想要台湾也。对啊，好想要在捷运上偷贴个什么东西。哎呀，没有，我们比较没有那个文化。对，继续，继续。然后这是另外一个 studio， 博影可以介绍一下吗？哦，这个 studio 叫 Black and Taco， 它在比较靠皇后区，也是在纽约的 studio， 他们也是做一些蛮多 branding 的。节目包装还有一些motion design也有，那因为刚好里面有两个是算是朋友，也是台湾人在里面做，就帮我们牵线这样。嗯，对啊，他们的老板人非常的好。嗯，对啊，你们猜一下，你们请问一下，你们是有 dress code 吗？好一致哦，真的是。会很淡定哎。而且连老板都加入 first call，、啊、就是那个那个，为什么他也跟你穿一样？明天穿那个蓝黑。对，老板真的是非常 nice 的一个人。嗯大家猜老板是哪一个？猜一下。不是滑鼠在画的那一个人是不是？对啊，
看起来很年轻这样。嗯，猜一下他几岁？还蛮厉害的一个人，几岁啊？40。哦，啊，未婚吗？嗯。他们的创办人有两个，啊，这个应该是会做的那一个。然后他们在业界的，就是怎么讲 ，freelance 的评价里面，他们真的就是像你说的人很好。对，哦，对啊，大家去过都给的评价都蛮高，就是在那边做的事情好像蛮舒服的，对啊，嗯，对啊，而且那边环境真的很优美。我们是站在他们的露台，他那个露台非常大，就是都是放满了老板自己种的花艺，前面那一盆就是他自己堆的，嗯，他们算是比较新生代的 studio， 对啊，他们好像今年评价就是，前一阵子 Henry 那个投票是什么东西？等一下我忽然想不起来。Motion World， 对对对，他们好像是就是对最最新锐，对新锐。哎 ，Motion World 的那一支宣传片就是里面的一个员工做的。哦，那是超好的，他们都认识，对，那是很美，超美的。对啊，对 Motion World 就这一支是他们里面同事做的，因为他们比较肯给新人，就是刚毕业的人机会，对啊，我很多。认识的刚毕业的人，最后都去那边做。嗯，真的真的，嗯，对，都忘了，刚都忘了回答老板几岁。大家真的有人在猜哎。好吧，就猜个60好了。你也太扯了。猜个四十，快40岁，38。28。那所以有人知道答案吗？35，我记得他好像快40周岁吧，记得没错的，是不是？他看起来有点对啊，对啊，是一个爸爸，看起来就真的很 gentleman， 非常 gentleman 的一个人。他还请我们喝酒，哇！这冰箱打开就全部给我们，还老板自己拿酒给我们，是不是？Studio 冰箱一定要摆酒的，真的真的，就被他们招待的很不好意思。去 John Yant 的时候，他们就说他们每个礼拜五都开盒。我想说，哇，在外好去哦。在美国，在美国常常正常对对 ，Friday night 都会有小小的 party。也是要看啦，就是基本上是在比较城市地方的才会有这种，像那种在 LA 那种，你下班还要开一个小时的车回家就不行了。对，所以我就会听说我们公司在 LA 的分部就很无聊，因为下班也不能喝酒，大家都要开车。要塞一个多小时回家。对啊，好烦躁啊！又精彩，又精彩。对啊，开车什么都不方便的。对啊，去什么西部啊？不要站啊！不好意思啊，我们是 East Coast。East Coast。Yeah, go New York. 对，我觉得下班太好玩了吧？有吗？我都没感觉。对啊，纽约有什么？下班有点是早，有的时候是早上。对啊，那你要可以下班啊！靠，对，你要可以下班。你们看完有没有？你们这15个人有没有很想赶快投履历去美国的？移民应该可以。移民？对啊，你们一定要先投履历吧？你怎么先想移民？工作，然后尘吐在那个纽约的上位上，尘土。为了尘土移民去美國，对，为了尘土太美妙，嗯。可是两家，因为我们是有谁有喝醉啊 ？Feel 醉爆 ，Feel 到现在都很起不来呀。Feel 现在醒了没啊？对，太好睡了，怎么就玩的蛮开心的那天？对，对啊。不是我没有照片，我们真的没有。那完全没有帮吗？怎么可能？我们完你说我吗？我们完全没有。Feel 太夸张了，其他人不能再忙了。对，我觉得真的还好哎。对啊，那天还好啦，是他自己跑去跟人家喝酒了。对他太夸张，根本就没有人灌 Feel。对啊，我决定要跟他当好朋友。好，不错不错，他是个好咖，对，很敢喝。好开心，隔天要搭飞机，他还醉成那样，啊、差点被拦下来，好夸张，有酒差点上不了飞机。对啊，应该有。那你们这次来纽约，对纽约这个城市的概念印象如何？不错，脏，不错，脏，不错，脏，不错，脏。但很棒哎、欸，超棒，就大家很像，就是很自由的感觉。
大家吓我一跳，我就说很脏很棒，很脏很棒，是很最没有最爽的就是躺可以躺在草地上睡觉，我觉得真的好棒。我觉得就是到国外，温哥华跟纽约都可以这样，我觉得基本上你在大安森林公园也可以啊。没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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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因为太。因为你知道美那个纽约都有那个狗公园，所以其实、哦、对，就可是台湾的狗什么就直接就是在草地上，你能想象你躺在那上面吗？哦，对啊，啊有道理，有道理，有道理，很恐怖的 feel 了一种。因为我们其实去温哥华跟纽约、哦，因为我们是先去温哥华再去纽约，所以心情有一点落差。就是觉得纽约的感觉很像是加强版的台北，就真的比较大都会，然后大家竞争比较激烈，然后脾气比较火爆这样，真的会有这种感觉。温哥华就是很悠哉，嗯对，纽约的路上很多神经病，对。我现在超怀念纽约路上的大黑色路垃圾袋，就是、哦、垃圾桶啊、哦，对啊。垃圾袋啊、哦，大家都把垃圾丢在垃圾桶，对、啊，丢在路边啊、哦，对啊。然后 Subway 的尿味，哦，对，你想念这件事，到处都有尿味，你想念美好的事情吗？你知道有一种人，有一种人很喜欢地下室的味道，我就是那种我，可是纽约的 Subway 我真的不行，真的有臭，不是它就是一个有趣，它那个就是臭，那个不是什么地下室味，那个就是臭，对，它就是臭，尿味，就是骚味，臭的尿骚味，对，而且那个声音呢，滴的那个声音，哦。对，那个每次车子进来的时候，地铁嘛，很像区间车，嗯，对啊，然后墙壁会流水，这样子，对，嗯嗯嗯，其实大家在台北真的蛮幸福的啦，嗯，太干净了，干净到捷运上一张贴纸都没有，是，真的，消反省一下，好干净，一人想破坏，你可以贴啦，我们检举你。就是台湾的捷运，我觉得比温哥华跟纽约都还要舒服，不要再比了。的对，而且又有厕所，又有服务台，天哪！对，在纽约要找厕所真的是非常难的一件事，我超级无敌痛。而且我们去公园上厕所的时候，就有一个当地人走过来说：“我们的厕所很脏吧？”哈，真的假的？是你们脸表情太明显了吗？好笑。看我们一群亚洲人，然后上完厕所，每个都是闭气冲进去冲出来，在跟我们聊这个，真的是蛮脏的，真的。所以嘛，就跟你说，电影都只会拍漂亮的地方，脏、的地方都真的，就他们都会拍天空啊，拍那高楼大厦，可是都不会拍地板，对吧？地一些不美好这样，对啊，很酷。我就是觉得在那边发生什么事都不奇怪。我就在坐地铁，然后看到有一个人在唱 rap， 然后是在传教。就是唱完一整首，然后就阿门，这样我觉得很酷哎、欸，就是大家。我们还有遇到 breaking 的，很厉害。breaking dance， 对对啊，其实设计师去这种大都市，真的是我觉得会触发很多你脑中的那个空间。嗯，对啊，嗯。还有呢，你们还有什么特别的感想，或者是感想，就是觉得。哦、我真的觉得你们怎么没有跟我讲说不要拿100元钞去美国这种事情？我超气的，而且很多人就是都会拿那100元说这是真的吗？这样子，对对对，好像假钞。就是你拿100块在街上要被羞辱，你知道吗？我真的觉得被羞辱也太夸张了。真的很凶哎、欸，真的很凶，我不收，不收，我没有零钱，然后超级凶这样。真的。而且店员真的都还蛮不，就是他们就是像有时候英文可能不是母语，然后有时候会顿一下，他们就非常非常不耐烦的脸色就出来，就是你到底要什么？你到底要点什么几号餐？这样就觉得印象深刻。对啊，蛮奇怪的，就明明就是一个观光客这么多的地方，就是为什么大家还这么不友善呢？就是对啊，就是因为人太多才不友善吧？我自己对啊，可能一天到晚都碰到就觉得很烦，很奇怪啊，莫名其妙。对了，有一些烂丢烂东西在那边。对，烂东西。烂东西。所以嘞，所以哎，你们个别做不同的事情，譬如说有做直播，有做私韩办活动，你们有得到什么更多体验，或是有什么学习的地方？
觉得到活动这件事情，我觉得真的他们这里面做了蛮多事情，觉得就是譬如说像刚才讲的那个交流的，就他们真的留好多时间让你可以去真的好好的找人聊天，我觉得这件事情真的就是非常的有这样子。而且那些大咖就是真的会走在下面，而且蛮意外的是，因为像我们那时候去 after party， 然后就是 Andrew Cuomo 就自己来跟我们讲话，然后我们就觉得很就是很抖这样子，对啊，因为对他自己哎就说哎玩得开心吗之类的，就哎怎么会就觉得很酷这样子，还叫我们点酒，对啊，还真的假的？你可以喝什么酒这样？对，叫我们点 Vodka。对，叫我们点 Vodka， 就也会很感动，因为我们就是都就是，比如说我们第一天在 Giant， 然后有其实我在 Giant 有跟几个人稍微聊比较久一点这样，然后但是在 Brand 我们中间就是只有眼神对到的时候就是哎嗨这样子而已，就是但是在最后一天的 After Party， 他竟然就是来跟我们打招呼，就是 Giant 的 Matt， 然后就直接走过来，然后就说哎嗨 Miss Cole， 我想说你居然还记得我。Wow。工作室的名字都要哭了，就是对，但是就是反正就觉得好很温馨这样子，就是真的有交到朋友的那种感觉这样。然后有除了大神之外，我们其实也有一些像有一个男生，就是他弟弟是台湾人，所以他会讲一点点中文，就是一个非常嗨的人，就是叫小笼包。他说他自己叫小笼包，对，小笼包，对，小笼包，就是他还在那边宣扬台湾文化，一直疯狂的跟外国人讲说台湾有多好。我们是台湾人，我们在旁边都没，就是没有他那么激动。他就说：“我台湾的茶真的很好喝。”然后就一直讲这样，就觉得很酷，就还交到一些、对，哎、不过我觉得真的、就是我以前有犯一个很大错误，就是比如说老外朋友来台湾，然后问我哪里好玩，然后有时候我都说啊。没有地方好玩，就后来我觉得我超级糟糕，就是台湾太多很棒的东西，我们没有一点自信。其实，在国外或者什么，其实应该要更多说台湾有些东西，其实对他们来说真的是很棒，不管是设计类的东西，或者是风土民情，我觉得台湾真的很棒。就是我觉得你们以后有更多这种机会，你要多说话，多告诉他们我们有什么，不要自己先去判断。对啊，其实台湾真的很棒。对，你可以跟大家讲说，台湾最棒的地方就是钓虾场，因为外国人都很喜欢钓虾场。还有那个可以夹龙虾的夹娃娃机，很棒。夹龙虾的夹娃娃有这个东西？你不知道吗？这是台湾特有的吗？有啊，我以前在士林夜市都会去夹哎。夹龙虾的娃娃，没了，我什么都没看过，你到底什么东西啊？真的有啊，超酷的。哎，今天拉瓦怎么没有来？拉瓦说什么 ？Shake shake shake 什么 ？Shake shake 汉堡店，汉堡店啊，高楼地板的模式啊，纽约的丹丹汉堡这样。什么丹丹？怎么生气了？摩斯吧，表演还有黑某也差太多了吧？听说他已经干掉那个那叫什么那个 In and Out 了，我觉得他比 In and Out 好吃很多了。对对对，可是我觉得那个价位完全不一样，很难这样比较，完全不一样啊。OK， 对啊，棒。哎，刚刚说到就是台湾其实很棒这件事情，我也想分享。就是那时候我们其实有遇到一个人，他是看过斯翰的作品的，就是我们现场 Beatles 对 Beatles 对对对，我觉得很酷。哇哦！而且他那个人还蛮开心的，他说：“哎，你就是这个作品的作者之一这样子。”然后他就觉得很开心，然后就觉得哦，其实对，真的不要小看台湾这样子那种感觉。而且我要分享一件事情。就是还有一个收获，刚刚没有提到，就是我们有遇到 School of Motion 的 Joy 创办人，就是 Joy。然后那个时候我们有跟他聊，也有秀 Miss Cole 的作品给他。那我们就开玩笑讲说，哎、欸，你说不定就是之后 School of Motion 要介绍台湾的 Studio， 可以介绍 Miss Cole 这样。然后他就说好啊，没问题。结果真的隔一个礼拜，他们寄的那个 email 里面就有介绍 Miss Cole。对，超想哭，不是说而已，是真的有。超想哭，而且其实到最后，因为 Jorge 自己那个平台，就是 Annie 一开始介绍的 Wine After Coffee， 就是我们回国之后，他也有 share 我们的新作品，所以我们真的是想说有被看见了。对啊，就是因为我们其实真的很一直都有在 follow 那个平台，但是我们可能就是一直没有对啊，就没有上过那个平台，然后就竟然对，就是整个马上。真的真的要跟大家互动，这很有帮助。没错，
外交成功，外交成功，外交成功，外交成功。我觉得整个最让我感动，就是有一个真的很想哭的 moment 是结束之后，就是有是我的声音吗？对。就是我那时候整个活动结束，我就刚好看到 Jorge 跟 Saunders 落单这样，然后我就特地跑去跟他们讲说，我觉得就是我真的就是其实看到你们，我们就已经很那个，就是很棒了。然后结果就是还可以，就是竟然就是在整个活动就是都还带给我们这么多，就是真的很谢谢他们这样。那我讲完 Jorge 就直接抱我这样，然后那一刻我就觉得，对，我就觉得就是超棒这样。对啊，我怎么觉得我今天讲可能是你长得可爱啦，他没有抱西海，亲你的脸颊吗？对，我怎么都没有体验到亲脸颊这件事情啊，真啊真的吗？说是亲左脸还是亲右脸？哦，你们要从嘴巴，因为我第一次去美国的时候亲人家，差点跟人家接吻，就是你知道两边的头是一起的，我弄错方向了，所以给大家建议一下，就是你要转你的左边，先从左边到右边，嗯。对，如果转错就会热吻。嗯，对，我想到一件事情，就是因为他们国外很容易，就是我有遇到一个小窘境，就是我没有真的跟那么多外国人就是讲话过，然后他们其实打招呼的方式都是 Hey, how are you doing 这样子。那我现在就想说，他好像只是在跟我打招呼，我好像不能直接真的回答说，对对对，我真的很好这样 ，I'm fine, thank you。就我有点不知道人家这样跟我讲的时候，我要回什么。如果是、啊、基本上可以不用回没关系啦，就是直接切入别的话题是 OK 的。对啊，那只是一个对。我说 good 就好了，就 good 就过了。Pretty good， 对 good， 就简单回一下就好这样。然后你就算真的心情不好，你也不要说。Not really good 。会尴尬。没有没有，最不要说的是 I'm fine and you， 就是台湾以前教的那一套。对啊，从来没有听过人家说什么 I'm fine and you。Yeah， 都已经说 all pretty good， 哦，或是说说 nah， busy 这样之类的单字这样子。对，很巧。讲越少越酷。嗯，很有个性。对对对，回答太多，很酷。对啊，反正不要把国小部分拿出来。很酷，很酷是什么东西？就不酷。OK。最后，就是这样子看到他们这样那么盛大，这么细心。那其实台湾我们以后办活动，哇，有人捐钱给我们，然后 Tiffany， 哎呦，酷，哇，谢谢，酷，很酷，也可以多买一杯酒，谢谢 Tiffany， 谢谢。今天我们才聊到一个问题，那个我们今天要帮好友哥证明一下，有打错。不过我觉得那个 Tiffany， 你写什么都是对的。哇哇！因为照片非常可爱。对，好，我刚没讲，就是，看到他们办这样子的活动，那台湾有什么可以学习的地方？我们以后上可不可以办一个这样子类型的国际圣诞活动，邀请所有的人，就是来这边？我觉得绝对 OK 啊，就是因为我之前就跟大家说，我真的很想请这些大头来，因为我觉得真的没有那么难。只要愿意的话，只要有钱嘛，只要有钱，对。那你的意思是说我们请国外的人来吗？还是你是说我们就是只是在亚洲这一块比较？在亚洲，然后就是我们觉得，比如说我们有个主题好了，然后符合这样子的人，然后分享，然后但是不是只是纯分享？因为分享的话，其实这种很多东西就是听，可能就收进去，然后就你可能就会忘记，我们要做一些实质的活动，就是让你真的有东西可以带回家又很实用啊。说到这个，我们其实没有提到，在 Blend 的中场休息时间，他们有一个非常有趣的部分，就是他们每一个讲者大概花一分钟，然后分享一些他们一些小 paper，对，就是 tips， 嗯哼，有的都还蛮酷的，就是没有想过的东西，这样，对对对，非常实用。太棒了，那不要尝试咯。对，其实有一个东西也很棒，就是他们中间会让他大师跟大师是有对谈的，就是他现场因为有一个那个
podcast 叫做 Animal Letter， 就是我好像有附网址在里面，就是它是一个，它是一个广播节目，然后他们现场就是在 Plan 的现场 live， 然后就是直接访问 Andrew Kramer， 然后还有 Erica 跟那个还有另外一个就 Patrick， 就是他现场访问三个人，然后直接做成一集这样子。然后他除了这样子，他是现场还有就是看 Twitter 上面，然后问看大家想问什么问题，然后直接把就是网友想问的问题直接现场问他们，这样就是一个蛮交流。因为我好像其实会遇到一个问题，就是你真的就算可以遇到大咖，你其实不一定一时间想得出来要跟他聊什么，就是没错。但是如果你遇到如果大咖在那边聊天，其实你可以学习非常多东西。所以我觉得大咖跟大咖之间两个在那边讲话，我觉得就超级有看头。真的，所以大家要常听好友歌。欸、他们有专访我们公司的人，这个 Ryan Summers 啊、oh. ，公司的，好笑、哦，那个好多人哦，对呀、啊，很棒哦，嗯。Animal Letter 就是 Bland 的那一集，其实现在有在那个 iTunes 上面，好像已经放了，但是在他们主网站还没有。但有兴趣的人可以直接去听、oh, 去看他们网，对， podcast, 直接去 iTunes Podcast。嗯 ，OK， nice， alright。我们出国前其实也都会听这些 podcast， 然后就是聊，就是用这个练英文这样子。嗯，对，嗯，没错，哎、欸，很棒哎、欸。还要故意做成动物，就 animal 跟 animator， 啊、，Gretel，、哦、这个也蛮有名的，对，嗯，哎、欸、不错，真有趣，嗯，好、哦、啊，所以其实 OK 啦，因为像博影啊，或者是思翰啊，其实或是我们，其实都一直在做类似的事情，这以后真的，我觉得团结力量大啦，因为我觉得我们还好，就是我觉得我们都喜欢。我觉得不只是 motion 的，是台湾设计这方面。我觉得之后真的是我们也没有什么文人相信的问题，所以有机会真的大家一起做这些东西，让台湾的设计力量让别人看到。然后下一次就不是十五人了，我们就从现在开始准备150人的团了、啊。哈哈哈哈哈！然后票要加一半，进香团有点尴尬，这样就是这种就去，哎、欸，都是亚洲人、啊，对。一百五十人请他们来吧，对啊，150飞到那边干嘛？好了，那个现在有卖很好用的那个翻译机嘛，上次龙哥有介绍。哦，对对对，翻译机，那个最近不是已经开始在那个？对你说 I L I 那一个？对啊，嗯，我已经下单了。下单了？哇，是下单，没有在犹豫的，马上就国外就下单了这样。其实有个东西我觉得蛮有趣，蛮想分享，就是那个 quote， 其实有一张是那个 Sander 讲的话，就是我觉得他那一句还蛮会的，就是他用一个就是用讲了一个双关语吧，他就讲说那个 transition 的那一个，看一下啊，哎，我放在我那个资料夹里面，就是他就说其实因为他的演讲都在讲说他有本来从做广告，然后变成去帮一些就是非盈利组织做东西，它其实是一个很大的转变。然后它主要是想告诉大家，就是不要害怕去做那个转变这样子。然后他就说了一个话，是说这个，对，他就说，对，他就说你会有一些对、啊、好怕念错，英文系的，快点快点 ，Oh my god， 来，不要害羞。Require a changing life, but if anyone can make a transition, it's motion designers. 就是我觉得很有双关，我觉得很有趣。对啊，对啊，就觉得他很会这样子。对啊，对，就分享给大家。对啊，所以就是大家来生活上也可以做一点 transition 这样子。我要从转场开始。从思翰的，先从思翰的教学开始啊！哇，好怀念思翰的，是我看觉得大神真心灵相通，是啊、哦，你也是迈向大神之路。没有，觉得太好，有人帮我背书讲，自己讲。但我其实有我大概我讲一点是，我觉得去玩就是除了火认识大神之外，我觉得有一个蛮明显不同是，我觉得他们是真的很热衷在自己的工作，还是就他们的
就是他们的正能量都很大。因为我自己在台湾，比如说工作，比如说私底下的朋友哈，就是大家虽然说表面上作品都很棒，可是就是背后都是很心酸的，就是其实会很，就是那个过程是很痛苦，就是你其实在过程中是感受不到那个快乐的。可是我不知道是不是因为他们的工作环境，还是他们的那个心态，就是我觉得他们好像真的就是乐在其中的工作的感觉。我的感觉，这就要问问 Henry 啊，我觉得没有讲起来很简单，这做完了都 OK。可是他在做的时候，应该也是蛮痛苦的，我觉得。他们做的过程中也是很痛苦，就是嘛，我不确定这个。没有啦，我觉得是这样子。我那天才在想，就是其实比如说我们加班啊什么，大家都一样嘛，台湾也会，美国也会。然后，可是我觉得蛮重要一点是，我们做这一行，通常在加班的时候，其实你加班是为了自己加班，而不是为了你的工作、或者是公司加班，因为你只是自己想让这个东西看，就是觉得它更好，做到好，对啊，你觉得自己就很开心。那其实那时候加班其实并不是别人逼你的，就是你自己在做的。所以你说做的开不开心嘛？我觉得其实到头来是开心的，过程会痛苦是多多少少一定会有，只是因为这样子，所以你的态度一直就会，你做完的那个态度，你就会觉得自己很棒很棒，这样子、就是、已经做了，对啊，同意，没错。好，对啊，那你可以统计一下，在台湾有多少人就是会有这个这么健康的心态？因为我觉得好像比例有点少，我不知道是不是。你最近压力很大吗？等一下，没有没有，我是真的听了很多，对啊，有人跟我抱怨类似的案例，就是不止我自己，然后我觉得我自己已经算还不错了，就是、就是我做完东西是可以拿出去看的那一种，可是很多人是。做完，但东西还没办法放上台面的，他就更痛苦了。没有，也是会有这种人啊。以前同学里面都会一定会有这种人，这种人就是一定会有啦，到处都是啊。对，只能他会找到他们的定位啦。对，是你们，你们认同这一行靠的很大一部分是对这一行业的爱吗？靠很大，我觉得那是一小部分。我觉得最重要的是你的东西，就像思安讲，我觉得东西被当你的东西被很多人看到的时候。你就会你自己就会很开心、那可能在台湾的群众群可观众群可能本来就比较少，所以你可能成就感没办法像你在国外做一个案子成就感这么大哦。对啊，这真的是没错，没错。我觉得一方面真的是沟通上面，我觉得在台湾可能真的沟通上面会怎么讲，就虽然当然可能花同样的时间，但最后做出来的东西到底是不是你跟客户之间达到平衡，还是因为你一直在妥协跟退让这样？就是我觉得那个 Kimoji 就差蛮多的。就是或是有人先说法，就是说就是可能就是这、就是、不是不能改，就是在台湾很多人说不是不能改啊，可是你越改越烂，就是而不是越改越好。这种事美国也会有啊。对啊，也是啊。对了，我觉得都有。就是我觉得那个丑的程度差很多哎、OK。就是你当然会觉得说好给你改这样子，然后可是美国可能给你改到就好，从100分改到80分，可是台湾就会从。100分改到40分，我就说天哪！对了，情况都会有加班这样。不过我是自己觉得不能完全怪客户了。对，因为不能完全怪客户、对，客户不懂是应该的。所以一个好的设计师，可能除了设计能力，还有就是各方面啦，沟通啊等东西。没错，没错。对，并不是这么简单。对，还是我在想，所以我那时候在想说，他们一直上班喝酒，到底是不是要用酒精来麻痹？哦，好，对，我是，被你发现了，难怪大家都要喝酒，原来，难怪，对啊，你知道你的脑筋会比较空嘛，就算了，对啊。所以我觉得应该提倡台湾上班喝酒这个文化的。哇，这人在逼头吧？就一堆设计师走上街头。我们要酒，对，让他喝，让他喝，啊，太有趣了。对了，还有嘞，哎、欸，你们这一次大家也花了不少钱，然后花了不少时间，然后没有赚钱接案子这样子，然后而且 Mixco。你说整间公司都去了吗？对啊，所以有点夸张，员工旅游的感觉。员工旅游，对啊，所以你们有没有什么更多东西？因为我们大部分人都
法去，或是在现场的朋友，就是现在听节目的朋友，你们有没有更多的东西想要分享给大家？嗯，或是你们去、你们去看到的一些比如说国外的工作环境啊，或者等等之类的，跟台湾的各式各样，对，是生活跟甚至工作任何东西，嗯。我们去 Giant 的时候啊，就是有跟他们的员工聊天，然后他们就会发现他们每一个人都是会很多事情的，就是他们每个人都是、他们有个是 generalist 对 generalist 不知道，对，就是他们会，他们都是每个人都不是只会做一件事情这样子，然后他们那种学习欲就是真的很强，而且他们就会觉得这件事情就是很普通这样子，就我们对，我们就跟他聊天的时候，我就说，哎，因为我们通常都会问说，哎，请问你是做什么的这样子？那可能有的人就会说我是 motion designer， 然后有的人就说我是画就是平面的这样子，然后可他们 giant 的人都会说，哦，我什么都做这样子，就、我觉得还蛮酷的。羡慕啊，对啊，对，他说他们就是其实都蛮喜欢做很多，就可能跟他们公司规模也没有很大，所以大家可能也是会互相交换工作做这样子，然后但我觉得最重要的是他们真的会。很喜欢去学习学东西，就是他，对、而且除了工作之外，就是他可能就是生活的东西，比如说他们去学滑骑的溜滑板啊，或者什么之类，就是他们整个就是你会觉得他们对生活是很有热情的，因为那时候我就他这么说之后，我们就说，哎、你们好酷，你们会好多东西哦。他就说，哦，对啊，对啊，我还煮东西，我还会溜滑板，我还什么，就是不限于工作的事情，这样就是没错，我的一部。我觉得这件事情对我来讲也蛮有启发，你就会觉得说哇，其实应该生活应该是这样子，就是他们也是那种不加班的，对，但是他们不加班，但是他们的制程很短，我觉得这件事情也很酷，就是我们那时候就跟他对 小聊了一下，说哎、那你们这一个案子是不是有很长的时间可以做，就没有，他们有的案子可能也是两个礼拜，甚至有的可能一天三天就做出来，然后我们想说哇，可是你们 quality 这么高，就是其实还蛮 shock 的，对，就觉得很对啊，因为本来会有那种想象说，哎，国外可能就是自习就会比较长啊什么之类，就好像其实也没有这样子，对啊，或者是对那种热情啊，我觉得很棒，了解，对啊，我之前有讲过啊，就是我觉得学习欲跟学习能力在 motion design 里面是很重要的，而且你每一次做一个案子的时候，你都要 push 自己做一件事情不一样就好，就至少要做到某一个点不一样。所以为什么我们会一直加班？其实你说一个东西进来，我们用我们平常的制程，我们平常的做的方法去做，其实很快就可以干掉。可是每一次要加班都是自己搞自己的，你知道吗？就是我觉得硬要用一个什么这个新的软体，没错没错没错，对啊，然后说那我们来用一下，用了之后那个就通常就是你加班就在干那件事情，就是你要把那个东西弄好。对对，某些时候是心态啦，就是有时候我们还会怕，就是或是讨厌说你给我一个东西，我就只会这个，然后不想先去学东西。不过有时候应该是重点不是你会什么，而是重点是你怎么把这个东西用某种事情把它做对，对，然后你就会不担心去学新的东西，因为。那可能是更棒的方法，而不是你会已经会的方法。对啊，对啊。而且我觉得多学的好处是，基本上在每个领域啊，成功的人，就是实战来说，我有跟他们讲这个，就是比如说你看 Elon Musk， 他的、他，我之前读过一篇文章，在他的自传，然后他也是讲说他的特殊能力，如果他是一个猎人的话，他的特殊能力就是他会去学很多东西，然后把。两个东西随机的把它连接在一起，然后生出一个新的东西。那其实如果你多学的话，你就是其实设计师就是在做这个，你就是在混合你的 inspiration， 你的 reference， 然后把它生成一个新的东西出来。就是已经把旧有的东西、旧的技术、旧的技能，把它融合在一起，然后放到你的设计里面。所以当你有很多不同学到很多不同的东西，不管是你说煮饭玩滑板也好，你就有很多不同的 input。你就可以把它随时运用在你自己的东西里面，所以这还蛮重要的。如果你一个人一辈子只做设计，他的设计永远都不会好，我觉得。对啊，没错。那其他两位嘞？三位。三位。那个 Annie 啊 ，Annie 也看了，没有 Annie 常常就到处跑，对不对？对。那博音呢？我觉得其实这一次去啊。感想比较深刻是说，
其实我们会觉得好像哎、欸，台湾会遇到一些状况，不管是哎、欸、工作环境、职场或者是学校教育之类的，其实这些问题在国外也都几乎一模一样。嗯，就是所有的事情都是 global issue， 就是他们我们会发生的事情，其实国外也会发生，只是要面对的方式不一样。就像他们其实国外的学生的作品，我们可能普遍会觉得哎、欸、也蛮厉害、蛮好的，但事实上也有很多学生。他们可能也是看一下 Video Copilot， 就是复制了一些作品，然后就剪进 Showreel， 这种事情也是层出不穷、嗯。对，这个是跟 Scope Motion 的创办人聊，他也有讲到这件事，就是说啊，反正就是我跟他讲我们台湾的状况，就很多学生可能不知道怎么准备作品集，他说他们其实遇到国外学生也是一样的，啊，都蛮一致的。还有工作上的也是啊，就可能我们会被客户。就是有一些奇怪的要求，或者是说，欸、可能广告公司跟制作端的一些纠纷，那其实国外的 studio 他们也都会遇到。嗯，对啊，所以其实不用特别羡慕，聊了蛮多这方面的事。嗯哎，啊，我觉得其实这次最主要就是带大家去这些设计师去看看那个外面，其他设计师是怎么样的一个世界。那希望当然就是其实更多有兴趣的台湾的设计师呢，以后都可以去参加这样的活动，把更多更好的东西分享给大家。我自己最喜欢的话是他们谈到一些社会议题，而且台湾其实也很多，比如说台湾吧，或者是图文不符，他们用那种精美的动画去诉说一些重要的事情。最重要。讲到那个国内国外都会发生的问题啊，没错，听得出来，没错没错。我最近听到一个我们公司以前发生的问题，我觉得蛮好笑的，就是大家有没有那种客户对你发飙过？怎么样叫发飙？就是真的，他们就真的是俩拱了，或者是就是真的假的，超级嫌你的东西不好这样。嫌哦，一定有啊，就是白那种很直接嫌的一定有啊，对啊，就讲得很难听这样，嗯，讲得难听哦。我最近听到一个故事，大概10年前我们公司在做那个 Mission Impossible， 不可能的任务的那个 title 嘛，嗯 ，OK， 然后他们第一次，对他们第一次拿去给汤姆克鲁斯看的时候，汤姆克鲁斯整个人俩拱。他有一阵子常常俩拱，对他有一阵子就是情绪控管有问题嘛，就好像就是有点类似精神疾病那种感觉，然后他就直接就是脸贴着我老板的脸，这样直接在他面前这样贴超近，然后狂吼大概30分钟，然后吼完之后他就喘了一口气，然后跟我老板说。对不起，不好意思，我最近情绪有不稳定，跟他大道歉，然后还跟他握手，这样拍拍他，好戏剧化，很有趣。天哪，他在是在演戏吗？对啊，然后很多啊，然后还有像我们公司也有出过包啊，比如说 HBO 有一段时间都不找我们公司拍东西了，因为就之前有他们的 producer 把我们公就是把一个案子弄有点像弄烂了，就是最后。那个开支太大，支出太大，然后他们就说我们公司怎样怎样不好，就是那个 producer 就讲我们公司怎样怎样不好，然后我们公司大概被封锁了大概5年吧，就 HBO 都不找我们公司工作，天，一直到最近这几年他们才开始，然后因为那个人离开了之后，他们在找我们，然后才跟我们讲说，哦，你知道你们有一段时间是黑名单怎样怎样的，然后就是因为那一个人，那一个那边的 producer 把我们搞坏，对啊，对。好惨啊！我也这种 drama 也是有啊，对啊，对，就啊，有人说Lava说你们有改吗？有改吗？没有啊，他们那个，因为我们老板有两个人，然后他们两个都有去嘛，然后他们就被骂完之后，一坐上车，他们就说 What the fuck just happened？ 然后其中一个客户比较好的就说怎么办？那我们等下是不是要等回去马上改什么？然后我们另外一个那个被骂的老板就说 Fuck him， I'm not changing anything。然后他就说他下一次给他看的时候，他只做一件事情，就是把汤姆克鲁斯的那个 credit 放大2倍。然后他们就是看完之后，他就说：“啊、，This is great, this is exactly what I wanted。”可是他其实就只是把字放大。对啊，好
笑。对啊，有的时候其实就会觉得哦，客户给的意见好像很严重，然后讲怎么样，可是其实真的好像改一个小东西，他们就瞬间满意，就好像是就会反过来想说，是我自己想太复杂了吗？就对啊，其实就是一个控制欲吧。而且通常有的时候你比如说你单给你的客户看，跟那个客户旁边有人的时候差很多哦，差很多。对，他觉得他旁边有人的时候，他就会觉得哦，一切都很好，因为他面子下不来。如果只有你的话，只有你跟他的话，他就会叫你改，就改东改西的。对，思翰嘞，思翰有没有什么要分享的？你说会跟我分享？生蚝，你的下一次活动要怎么搞？我觉得活动、啊，我觉得真的是有没有送点赠品啊？做一下吧。好，有啦，有我们有四组的。其实我们接下来有下一场活动，就是邀请也是大陆的，可是光大陆就很麻烦。签证，然后住宿、机票什么， 其实就只是大陆就蛮麻烦。然后，其实你们讲之前，我一直在想，可是第一个是我觉得就是那个点，就是就其实 MGG 这次讲师其实就出了蛮多的问题。我讲一个小小的八卦哈，就是比如说我们那时候会有一些事前开会，那比如说我们就邀请讲师来，可是比如说真正有空可以来的讲师就很少，比如说我们大家出来开个会吧，但可能出席率就八，那其实是一个问题啊，就是大家连讨论的时间都拨不出来，因为大家都很忙，然后或是就是案子都很满，所以你不可能说那我们大家做活动，那案子不要接吧，我们就丢下来专心做活动，不可能。可是你一个好的活动，一定是大家需要花很多心力去做，所以我那时候觉得有点就是不能。不知道怎么做下一步，比如说如果只有你一个人做，那肯定不可能。可是这又是一个不赚钱的事情，那你哪来？你就是就算别人愿意，你也很难说。那我们就几个月不接案子来做一个大型的活动吧。就是那为什么不赚钱？我觉得这个点第一步就有一点难踏出去了。对啊，就来赚钱吧。对啊，我赚钱就没问题了。我跟思翰有聊到这，就是 Blend 跟 MGG 它有一个很决定性的落差，就是因为同样都是大家自费，也没有 sponsor， 就是自己办这样的活动，但是在 Blend 里面来参加的人，大部分都是有办法负担那个昂贵的票价，可是，在台湾如果要办到那么有品质的活动，拉到那个票价是说真的是很担心没有办法让大家来。就是会有一个这样的落差在，对啊，可惜在这一件事情上。那我知道了，解决方法就是以后你们还是一样的价钱，可是去上厕所每个人要出十块，一次十块。买卫生纸，欧洲是不是？放个功德箱给大家，我想有香也在庙。放个许愿池好了。对了，活动的确有难处了，不过我觉得都可以解决，就是看怎么企划。对啊，有，其实我觉得蛮好解决，就是找到一个金主就没问题了，就这么简单。富爸爸，讲干话，富爸爸，爸爸，找个富爸爸。我是觉得好，谢谢气氛，有投资房地产这样。哇，马上卖房。我们有十块钱了，今天。对，哇，太棒了！就是可以买杯美式的，你的哇，真的是很。其实我觉得很多台湾，因为台湾人比较保守啦，而且也比较避俗，我觉得就是其实做活动啊，就是你一定要赚钱，你不赚钱你怎么办下一次？所以就是真的林思翰，对啊，而且你不赚钱，那你要吃不是我想赚，但我赚不了，不是我不想赚的问题啊，那表示你操作手法有问题，因为如果你认真赚一样，没有，你应该要这样想，你付出的薪水跟付出的辛劳跟大家获得的东西是合理的，那你获得利润也是合理的，对我觉得你真的要把自己的利润算进去，没有，你。其实你讲的事情我有算，然后只是因为票卖的不如预期，所以没算到。我唯一没算到的是票卖不如预期，但我还是必须先讲一点，因为我觉得，我觉得台湾可以吧，可是大概，我预估 Blend 应该，就如果要搬像 Blend 这样，那至少是Blend， 就是至少是我觉得是10年后的台湾，因为有一个点是，
第一个其实台湾现在没有真的很资深的 motion graphy， 就是没有这么多，可能有几间，可是没有到像国外那么就满地，就是他们，你说哎、欸，国外他们的说随便一个都是一个十年起跳、二十年起跳之力的，就那个哦，那个落差很大，就是第一个是他们满，就他们人随便路边抓一个，可能都是一个可以讲的资历都十年以上的那一种等级，所以相对他们的能够找到的人选就很多，不像台湾可以找的人其实很少。再来是，产业很成熟吧，所以他们第一个是他们的受众足够大，就是甚至你看连国外的听众都是他们的受众，愿意花钱飞机飞过去听他们演讲。然后台湾的话。受众没那么大吧，所以我觉得，就是我觉得他是小众，小众。对我来说，他们的一趴，我觉得、你说，我觉得那就应该要放眼亚洲。嗯，就是、没错。嗯，对，因为我觉得，我觉得去大陆搞啊，去对啊。其实中国的，就是我自己，你不要说，不是那既然都放眼亚洲，那干嘛不干脆放眼？世界一步一步来，你要先把英文先让大家不会说中文，你要先解决翻译这个问题。对啊，语言还是有差，语言还是有对啊，非常关注台湾的 studio， 就是那时候我去那边，我有去那边待了几个月，然后真的发现他们真的都知道谁是谁这样子，然后非常 follow， 所以我觉得放眼亚洲是可以的。真的，嗯可是我觉得放眼亚洲没有意义的是，因为就是比如说。就像讲，就是你放眼亚洲，那你干嘛就直接放眼世界算了？因为他的我觉得可以啊，我觉得可以啊，我没有什么不行啊，对啊，但是强中轻松。可是因为毕竟我觉得语言的问题要搞定，就是会稍微困难一点点，对，但是不是不可能啊？就是我真的觉得就是如果做得好，跟就直接就是有亚洲的 plan 也可以啊。对啊，我们都会飞过去的。你那就是 motion plus 啊，你那个就是 motion plus 的。好、哦，算了，石汉你不行了，我来。没有，我是觉得说，因为我是觉得说，其实他们已经做类似的事，然后应该说我自己想做的事，其实不是复制他们做过的事，我想做的事情是就找一个他们做不了而我们做了的事情。可是不是只有就是因为我们现在方式就其实就是在学国外的，就是、他们做什么就做什么，只是变亚洲版的啊，不也没有就变台湾版，亚洲版都没有，台湾版这样。但是思翰这次 NG 剧就做了一件很有趣的事啊，就是这次的形态我觉得就是没有看过的。哦，那个就是一个新的尝试，没错，就是我因为我试图在找出这个突破口，就是到底要怎么做这个东西。对，有想要找这个突破口吗？对。棒啊，反正就多方尝试嘛。对啊，野餐也是个不错啊。野餐是一个蛮意外，因为是免费的嘛。意外蛮成功的。下次收费喽，下次。我知道下次野餐就一个人缴个100块就可以了，就回本。清洁费这样。没有经过今天的讨论，经过今天讨论，我觉得还是要办酒趴。哦、对，我一直灌大家酒，然后在厕所收钱，哎、欸、，make sense 哦，哇，超级重。然后没有，就是说如果谁先倒，今天的酒钱就全部他出，就哇，好可怕。没有要喝了吧？对啊，酒里面还要加利尿剂，这样那个收厕所收钱可以收比较多。还有什么要补充的吗？还是观众有什么问题？我们差不多喽，已经。加码30分钟了，对，对对，不知不觉的加码。什么？对啊，好了，希望有个影片没有看，对不对？有新观众制作的影片哦，剪接的东西，谁做的呢 ？Pifa， 要不要看？再看一下，播一下，播一下。Henry， 你要放吗？我在放。OK。其实来参加的人都是，其实都本身都是还蛮厉害的人，蛮多都是自己也很会做动画的人，然后所以其实蛮多人都有做类似这样子的东西，就是一个感想这样的功课。哇，他就是。Take away. 就分享了他在 Blend 上面学习到了什么，
对。我今天特别赞成那个 Meeple 说的，其实我真的觉得你要成为一个好的 designer， 真的你要变一个有变成你要活得像一个人，不要只活得像一个设计师。对啊，好好生活，感受生活，好好生活，感受生活，对。哦，对，那天其实对，Andrew Cramer 他分享了一个东西，他有分享一个就是，他就说其实每个人的独特就来自于生活跟别人不一样的那些经验，就是每个人的经验都不一样，然后、就是你可能觉得你没有别人厉害，可是你的人生是你只有你是这样子的，他觉得那个东西就是最重要的东西，对，对，对，没错、啊。对，所以我们有在放影片吗？有，现在在放。没有啊，观众讲话可能不太能听，大家自己去看吧。对啊。哦。其实嘛，对，很多，其实很多他们那个就是去参加的人都超用心，还有人就是有做线上的笔记。然后也有人像这样剪影片，然后有人做小小 GIF 之类的，就是其实后续有他们都做了很多东西，然后放到 Twitter 上面，就是 Twitter 上面很活跃、然后他们都会就是说你要 Hashtag， 所以其实都找得到那些人要做什么，然后其实官方都会转推，对，因为他们用 Twitter 跟 Instagram 比较多，真的，没错。对，我们 LinkedIn 都没有用到，Facebook 也是超冷清的。Twitter 啦，对啊 ，Twitter 超活跃。好，观众没有问题。观众第一件功课就是申请 Twitter 的账号吧。对 ，Twitter 好及时，真的。对啊。互动性更强。OK， 好啊。那我们今天就差不多到这边啦。听了很多有趣的事情，期待明年的 MGG 可以一张票$300。哇，没有了，我觉得明年就没有 MGG， 直接喝酒，这样是不是？好，好，好，就来啦，大家来联办好了。AG 吗？阿靠 ，AG，AG，AG， 我是主爱科啊，现在。干嘛明年啊，今年还有一半呢、欸。不行啊，今年要先想着如何赚钱。好，要想赚钱。希望下次听到你的声音的时候，就不会家里面空空荡荡都是回音。下面就很热闹的，哎、欸，大家来哦，喝酒的。okay. 好，可以可。好，我们再。耶、感谢你们，耶、谢谢，谢谢，很棒的分享，感谢，希望下一拜 ，OK， 下一拜好友哥的实况见啦，不知道我们下一拜要干嘛？那你还没有想下一拜干嘛？早点睡觉，要看一下工作，我计划赶不上变化。OK， 好了，感谢三位。不得不说，今天应该是那个算是那个 Wendy 加入好友哥一周年纪念的吧。哎呦，哎呦，对了，对，一年了，太可怕了吧？真的，哎 ，Wendy， 换我了，换我了，你的生日团结束了没啊？哇，天哪，还要继续生日是不是？对啊。我们现在刚回来，要开门。哎，我嘞，我嘞。好，对啊，哎，一起一起好了。对，一起一起。好了，你们两个酒钱我包了。来吧，来吧。好哦，好哦，可约可以。可以。是和博林一起来吧，不过男生我不付。可以可以可以。可还行还行。一起来，一起来，一起来！
对啊，好啊，感谢大家，莫选的也加油啦，对啊，希望可以多看到你的直播，真的很棒，加油，怎么敢比呢？怎么敢比？加油加油！今天这不是我的场子，我不能太讲太多。哎，去玩一趟回来就结婚了 ，Oh my god， 就已经 Oh my god， 对，讲太多，讲太多，还到为止 ，Oh my god， 有乱扯。OK OK， 晚安，晚安，晚安。拜拜，拜拜，谢谢大家，拜拜，拜拜，谢谢，拜拜，拜拜，来宾留步，拜拜，拜拜，晚安，拜拜，拜拜 ，Good night and goodbye。